我们今天利用这个时间呢，给大家一起来研讨一个问题啊，这个就是人死了会去哪里？然后我们活着的人能为死者做些什么事情？我们现代人以为自己聪明，说进步了，实际上我们是退步了。这个为什么说是退步了呢？就是我们今天很多功能都丧失了，人本来拥有的一些本领、功能都被仪器所替代了。啊，比方说以前功夫界有个千里传音，师傅要找你的话，他在青藏高原上，你在新加坡，啊，你这个在静坐的过程中，你可以听到师傅喊你的名字，让你去一趟，啊，这个是千里传音。那现在用不用这个功夫了？不用这个功夫了，打个手机，手机 call 你就好了啊，是不是？举例子了，当年这个海啸期间，印度洋大海啸，咱们南洋地区的人都有印象，啊，那个死了很多人，但是连那些大象啊、那些骆驼呀，在海边上的动物都知道逃跑，人还傻傻的在那玩。啊，等到看到海浪已经晚了，啊，那个山一样高的海浪，这个海啸涌过来的时候，你再想跑已经来不及了。那么人怎么会连动物都不如呢？啊，这就是我们人类退步了，退化了，啊，把大量的本来拥有的这个功能就退失了。那么这主要来自于这个我们现代的教育的一个失败。失败在哪里？就是我们过于依赖于科技，过于依赖于物质的东西，而忽略了自己心灵的东西，或者精神上的东西，或者是灵魂上的东西。这个西方丢失这个大概有两三百年的历史，他们从资本主义开始阶段，那么开始机器生产，电发明了以后。这个机器发明了以后，开始大量的生产这个物质的东西，人呢都去追求物质的享受，说是他们丢失这个灵魂，这个觉醒、灵魂感知这个系统，那么他们比我们东方早，大概是200到300年这样的一个历史，我们东方人。包括咱们新加坡、南洋这一带，一直是受东方文化影响的，包括印度，啊，那么我们亚洲基本上是属于东方文化影响的。那么我们是在100年前，就是大概是1900年开始。为什么？那个时候所谓的叫辛亥革命运动，这个辛亥革命运动，这个我们现在用一个贴切的这个俗语来形容特别的准确，就是这个中国经历了2000多年的封建帝制时代，然后已经很多糟粕，我们的文化中有很多垃圾糟粕，啊，这是有一个俗语是说，这个泼洗澡水的时候把里面的孩子一起倒掉了，啊，就是你弄个浴盆给孩子洗澡。结果你要把那个脏水泼掉，结果你把里面的孩子也一起都泼掉了。那这就是我们很形象的形容我们这些东方文化的失落，把主题、把灵魂的东西给失落了，给泼掉了。啊，是清理封建残余、封建的这种错误的思想垃圾，这种不进步的东西，这是正确的，但是。里面核心的关于人的生死是怎么回事，灵魂是怎么回事？那么这是人生命之本，你把这个丢失了，就把孩子也破掉了。所以我们把我们东方文化的灵魂丢掉了，特别是关于灵魂的学说。那么我们接受了西方的这个所谓的全盘否定，就是没有灵魂。没有灵魂，然后为什么没有灵魂？因为科学照不出来，它的仪器
当时1900年已经大家要用科学思维，眼见为实，说是要用科学仪器能够照出来的，能够证明出来的，那么我们就证明它是存在的。科学不能证明的，我们认为它是不存在的。这就是1900年辛亥革命给我们灌输的一个理念。于是呢，在这种理念下，我们一代一代的大学教授们、中学讲师们就开始给我们灌输眼见为实，科学不能证明的东西是不存在的。因此呢，死后有灵魂是不存在的，人体有经络是不存在的，这都是封建残余，这都是迷信学说，应该把它给丢弃。你们反思一下，我们学到的1900年的这个时期的老教授们、老学究们，这是100年的时间。人家说是10年栽一棵树，100年树立一代人。那么我们现在在座的各位，大家都是中年人左右的年龄，所以说我们整个被塑造成什么样人了，你是怎么成为今天这种人，你要知道你是被教育的，被教育。那么目前关于灵魂学说，因为我们要研究死后是怎么回事，一定非得碰触这个灵魂体系。那么这个灵魂学说，我们今天很客观的来讲，那么怎么去断定灵魂是存在的还是不存在的？2013年所有的科学家做了一个共识，现在已经变成我们的中学通识，就是我们叫常识，中学生现在在学的。学什么呢？学这个我们生活在一个世界中，这个世界里面有 96% 的存在我们是不能够把它影现出来的，但是真实存在，也就认知了我们这个世界 4% 的才是物质世界。什么意思？就是我们现在仪器可测，包括这个细菌啊，大家现在被这个小小的细菌冠病搞的是晕头转脑的，能看见吗？看不见，非得要仪器去检测它才能看得见。那么包括这些仪器检测的微生物啊、细菌啊，包括巨型的星系，那么这些仪器可测的部分只占 4%， 叫物质世界的东西。那么还有一个巨大的 96% 这样一个比例，巨大的比例真实存在，记住，科学家已经告诉你了，这是真实的存在，不是不存在，不要再讨论说存在还是不存在，真实存在，但是仪器不可测，不能使它影现，说是不能影现的部分，科学家就命名为暗物质，因为物质是可以影现的，不能影现的叫暗物质，暗物质世界真实存在，占 96%， 里面有暗物质、暗能量、暗空间。那么我们生活在 4% 的世界里面，有人、有蚂蚁、有动物、有植物，那 96% 的世界里面 nothing， 什么都没有吗？暗物质世界什么都没有吗？它既然有暗物质、有暗能量，有没有暗物质组合的生命体，那就不用问了。我们 4% 的世界里有各种生命体，那其中也有各种生命体，那古人叫它什么？叫六道众生，就是有天道、阿修罗道、人鬼道，人道这是属于物质界的，人鬼道、动物仙道，动物它死了以后有一些会修炼，蛇啊、甲鱼叫动物仙道，还有动物鬼道，那么还有什么恶鬼道？恶鬼道有两种恶鬼，一种是饥饿的恶鬼道，一种是凶恶的恶鬼道，那么还有什么地狱道？那么这些都是仪器不可测，但是圣者言说，所有我们人类文明有史以来的圣者都说有六道轮回，记住，说是释迦牟尼在经中讲，你不承认有六道，你不承认有众生生，你不承认有过去世、现在世、未来世，你不承认因果，你就不是人间正道，你哪怕不想成仙，不想出六道轮回的
走解脱初六道的出离心，那么你不想成菩萨，你想成为一个人，你都不是一个正经人。正经人一定要相信有六道，有过去现在未来世，有因果，这是正经人。为什么？你行驶在正道上面，正因为在这个基础上，我们才有诸恶不作，众善奉行。如果你要出离这个六道，你要自净其意，光众善奉行还不行，众善奉行你才将来去人道或者天道再投生去享福去了。那你如果是要出离六道轮回，你非得自净其意，修圣道，走解脱道，就是出离六道轮回。所以说大家要重视，我们的时代进步了，就是苟日新日日新，咱们的年龄都差不多，我们这一代是落后的知识，你的大脑中装的软件，我们什么时间上的书呢？对不对？我66年，十岁的时候我76年，啊，你们自己按这个年龄去算就行了。你学的知识是哪一年的知识？是70年代的、80年代的、90年代的，啊，这个现在是2020年。我们的是落伍的知识，落伍的软件，我们有没有 download 啊 upgrade， 然后这个新的软件，新的这个知识，这很重要。一个新时代，我们无论年龄多大，你跟上一个新时代的步伐，你必须是拥有新知识，你不能够老停留在我们60、70年代所学到的那些理论。那么新知识，2013年刚才讲，已经承认暗物质世界的存在。这个我们在学习古代圣贤教育的时候，师父把它命名为隐态世界。显态世界是我们的仪器可测、眼睛可见的世界，向我们人类显现的世界。隐态世界是隐藏着的世界。这是刚好跟暗物质世界可以划等号，因为它不向我们显现，叫隐态世界。那么你才知道人类文明史以来这些圣贤教育是全面的教育，是全人的教育。全面的教育是100分的教育，不是4分的教育。但是我们这个年龄的人，大家几乎是只学会了4分的教育，4分里面你还不能得100分，你想你才学了人类知识的冰山一角，很小很少。所以说我们需要重新学习啊，证明大家开始反思，你们是人类中的精华。为什么那些不怕死不管生死大事的人他不要学习啊，这么浑浑噩噩的活着，死了拉倒。那么虽然科学界认可了隐态世界的存在，暗物质世界的存在，那么到底有没有鬼神，死后到底有没有灵魂转世，我说有你不会相信，我也不要求你说因为老师说有所以你就相信，你不需要相信。那么我们用思维修，就是逻辑思维，我们在座的很多都是高级白领啊，你们不笨，所以说你会用大脑，那你就用大脑去做一个思辨，这个叫逻辑思辨，智慧抉择。那么我们死后有灵魂吗？还是没有灵魂？只有两种可能性，没有第三种可能性。两种可能性就是，一种是有灵魂转世，一种是没有灵魂转世。这个是很现实的一个东西。因为你还没死，老师也没死，死了就知道了。死了真的就知道了，你死了你还活着，你还有个中阴身，那你能怎么说还没有啊，对不对？死了你就知道了。但是现在我们没死，我们在研究这个问题，我们是智慧者，我们有头脑，所以我们要思辨两种可能，一种是有，一种是没有。好，你们都是高级白领，你们做任何事情讲一个什么计划性哦，我计划一下明天做什么，我计划一下下个月做什么，我计划一下明年做什么，
啊，十年后、五年后、十年后做什么？是不是讲一个计划性？哦，你死后的计划安排了没有？你以为只是一个死了就了事了？我们因为有昨、明天、昨天、今天、明天，有今天、明天、后天，那么有明年，有五年后，有十年后，所以我们在安排着这些事情，在计划着这些事情。等到你死的那一天，你以为就结束了？你现在所有的计划的这些东西源自于哪里？源自你的心理作用，对不对？你的思维，我们叫身口意嘛，你的意念，你用意念规划，因为明天还没有来，你不再做明天的事啊，明天再做明天的事啊，明天再做明年的事啊，是这个叫心相续，就是你明天要做的事情是今天新的相续，一个连续不断延续，这个叫心相续。那么你们知道，你们做梦的时候，人躺在那儿，心也有一个相续啊。科学家很多都是在做梦的时候把那些公式、把那些定律给发明出来了。为什么？他就心相续啊。醒着的时候在搞那个演算、搞计算啊。你们也是这个醒着的时候在算钱，然后睡着觉还在算钱，不是吗？然后这一想，哎呀，我终于赚到100万了，结果一醒是做了一场梦，对吧？这不都是一个心相续吗？梦里也是你的心相续，死后的心相续，说是你死后会完成你活着没有完成的事情，这个是很有意思的一个事情。我之前给一个朋友的父亲，他这个父亲过世了，他知道我是研究这个的，然后就请我去说，你帮我看看我父亲去世了，他去哪儿了？啊，父亲刚去世，电话来了，我去了。我去了一看，他父亲呢，这个从膻中出来的。我们有一个神识身，人死之后，神识四天之内是不离开肉体的。说为什么我们现在古代要求挺灵七天？我们现在是人一死，明天就赶紧烧，太麻烦了，烧了了事。以前不是这样，以前是挺灵七天。为什么挺灵七天？有可能第七天他还活过来，呵呵，还有这种事儿啊。那么但是实际上是在对死后的认知，那么古代认知死的人四天之内他的心识神识活动没有离开肉体，还是以肉体为载体。那就像你经常回家，每天晚上天黑了要回家啊，那么你世界上有一个家，每天你背着走，像蜗牛背着个壳一样。你们看蜗牛背着个壳，那是它的房子，它走哪儿要睡觉了，往壳里一偎就睡了。实际我们人每一个人也背着一个房子到处在走，就是你的躯壳。你这个自己的家是用来装自己躯壳、装自己房子的家啊，是你的家也在那儿，你太太的家也在那儿，你孩子的家也在那儿，是你们把自己这个小躯壳这个家啊安在大家的家里面，那里面装了很多家，因为是你每一个人都是一个躯壳，都是一个房子。说是你整天的就在这个房子里背着这个房子走，要哎你有时候不小心跑出去了，为什么？你自己出神了，我们说愣神，一愣神人跑出去了，人跑出去自己撞电线杆子了，自己掉下水道了，对不对？那个房子掉在那儿了，人跑出去了，哎，你要赶紧回来，哎，这个躯壳才能被你再动，就像蜗牛一样，里面没有那个蜗牛，那个壳它不会走动的，不会运动的。所以是我们每经常性的要回到自己的房子里面来。你的家不是你的房子，是装房子的地方。就像你家很多房间啊，你有一个房间是你的，那个房间是你父母住的，那是人家的家，对不对？你可以去他家里走走，但睡觉又回到自己的家。哎，你真正的家就是这个躯壳。
是不是人刚死以后他不知道自己死了，他不认可他自己死了，所以是那就像你活着你经常要回到这个躯壳来，那么他死了他不认可死了，他就每天还是要回来这个躯壳里面，就是这个道理啊。那你被他躯壳烧了他就没地方去了，就叫孤魂野鬼到处飘了，没有躯壳了啊。那么所以是古人挺灵七天，这源自于这个地方，就是那么三他经过四天啊，死有终焉这个时间他经过四天才认可，哇我死了。实际上是第四天他知道的，他要经过三天三个完整天知道哦我死了。为什么？他跟家人说话家人不理他啊，他去办公室办公同事不理他啊，所以是这个叫心相许。我在德国的时候跟我师父在那给那些德国人治病，然后有一个这个女护士，她就这个发着一种高烧，然后大白的这个很惊恐啊，这个看西医不好看中医也不好，连续几天了。后来这个到我师父这来，我师父一看他说你，因为他在老人院里做工，说是你这个老人院是不是有这么这么样一个老人最近刚去世了，他说是是是是，今天第三天啊，所以从他去世那天我就开始犯这个病了啊。是欧洲人喜欢见面礼不是握手是什么抱抱啊，所以是那个老人又特别孤单啊，无儿无女，这个护士呢对他挺好，他一见面就抱抱，见面礼，他也不是那种抱抱，就是见面礼啊。结果他死了以后他不知道自己死，他还要去抱抱，这一抱抱鬼气上身啊，就缠住了那个护士啊。人这个是什么，人体是个阳体，生命体是个阳性的，那那个鬼抱你你想什么滋味啊？为什么这个有很多家人过世了全家人生病啊，就是他见了你要亲亲抱抱握个手啊，跟你什么顶个假妞对吧啊，这一顶完了鬼气上你身了，哎，他不知道自己死了啊，不知道自己死了，他的魂是被勾走了，待会儿我们会细讲，魂是被勾走，他是神识身还在，神识身在，他就是还以为自己活着呢，所以他跟亲人他有个互动，说是很多人这个老人一过世生病了，生病了不懂是怎么回事，就这么回事，抱抱啊，你吃饭他坐你旁边啊啊，那么啊还要跟你这个沟通沟通啊，你这个工作顺心吗，今天回家了你开心吗啊，结果是这一搞二来一来二去的你就生病了，为什么？鬼气上身了，阴气上身了啊，所以说为什么这个过世老人过世家人要搞一个结界的东西，就是让他进不了你的身啊，进不了你的身他就不能够跟你呼唤这个气息啊，这个你身上就不沾鬼气啊。说是为什么古人定下这些规矩，那么他是圣者，通过自己证悟以后通达阴阳两界以后告知我们的实相，但是我们信吗？我们不信，信就好了。我们现在特别的顽固，就相信自己，自以为是。我们被教育坏了，人哪有鬼魂呢？哪人哪有灵魂呢？就是这么个躯壳，对不对？所以说，我们还给自己贴个标签，无神论者。你看我多么先进，我是无神论，我不搞迷信的人。实际上你迷信的厉害，迷信有两种，一种是盲目的相信，自己不懂其中道理，一种是坚决的不信，这也是迷信，叫迷而不信。你搞懂了吗？你搞懂了你再说你不信你是好样的，你都没搞懂，你稀里糊涂，你糊涂蛋，你迷迷糊糊，你不是迷信你是什么东西，你是迷而不信，坚定的不相信这个东西也是迷信啊，你倒是把它搞得研究透了你再不信，我佩服你，对不对？大家知道我们今天都走在一个迷信的怪圈里，
说是既然我们不要迷信，我也不能迷信没有，我也不能迷信有，那我怎么去抉择？很简单，逻辑思辨上告诉我们，你选择有还是选择无？我们可以选择无，选择死后没有灵魂，死后人就是一堆废料。这个欧洲现在不是在研究吗？说这个人体啊，有很多营养，不要浪费啊。死了以后把它粉碎粉碎，拿去做肥料，对这个植物有很大的营养啊。啊，他现在已经开始要做这个了，把你死后粉身碎骨，然后拿去跟屎尿一样做肥料。啊，这个已经在搞这个了，因为他就不相信这个死后还有灵魂吧。但是啊，你没有灵魂，你这一堆废品留着干什么？就跟塑料袋一样，就跟塑料瓶一样，要做废料处理啊。那你埋在地下不还占土地吗？你弄个骨灰味儿还不是占土地吗？占地方吗？你干脆把它粉碎了，融在大地上做肥料算了。多么恐怖啊！因为不相信。所以说我们做逻辑思辨，我们现在活着，记住，谁也不能够做你的主人，你自己要做自己的主，趁着你还活着去做一个决策。什么决策？可能有可能无，我选择信无还是信有？我如果选择信无，那我就不会为死后的事情做任何的安排，因为哪有一个没有影的事你去安排呢？你不会做任何的安排。假如你相信有灵魂转世，有过去现在未来世，上一世叫三世，有因果循环，那你就要认真思考一下。我相信有，我现在开始，不管你十几岁二十几岁，你十几岁实际上是不懂事，真正懂事是二十多岁才开始懂事嘛。那你就要选择 how to do， 我要怎么去做，怎么去安排下一世。既然我相信有，我怎么去安排？那么你就要去学习，掌握这些技术。另外呢，咱们现在活着的人都讲究立遗嘱，对不对？啊，那你立一个遗嘱，告诉后人，或者是为你办丧事的人，你要求怎么去办？这基于你相信有灵魂转世的基础上做的安排。说老师，那我相信有，结果真的没有，真的没有也没什么坏事啊，对不对？你们现在安排的好好的，嗯，这样这样做，这样这样做，哎，三年后我是百万富翁，你安排了个百万富翁，结果三年后你还不是百万富翁，那有什么关系呢？你总是努力过了，我没有实现它，仅此而已吗？但是你总得安排吧，你总得努力，总得有计划，总得有规划吧。那有什么呢？你努力了，你不安排你就不会努力，你会放弃啊。说是我们为死后做安排的，你真的相信有吗？未必，你选择信有就 OK 了。我没有要求，谁也不能要求你就是百分之百的信。你要真的百分之百的信，做实验。啊，以前我听说咱们新加坡有个鬼屋很厉害，我那个时候就跟徒弟们开玩笑，我说不相信鬼的人，改天我带你们去那个鬼屋看看汗毛会不会竖起来，然后你会不会从里面跑出来。啊，那个要半夜十二点没有灯的时候咱进去，啊，里面也没有灯，有一个鬼屋很厉害，后来我听说拆了也没有机会了。啊，这个在那个日本人杀我们这个新加坡人那个北海岸啊，北海岸那个地方有一个码头，码头旁边那是杀人场，那个屋子住不住人，很漂亮的一个别墅住不住人啊，晚上就说鬼哭狼嚎啊，那些八难横死，就是被枪杀，活生生的枪杀的人，那么他们的怨气在那个地方，也就冤灵在那个地方，说是谁住那儿都住不了啊，就变成荒废，去一波人就搬走，去一波人搬走，不敢住了，就成著名的鬼屋了啊。大家知道不是吓唬人，所以说我们
你要相信有没有，自己可以去做实验，叫身作证，你自己的身体去作证，告诉你有还没有。我们开学七年多了，从最开始的七年前 OSS 这个平台开始教学到现在，这里面这个教出一批人来，有提到于身提到于心的能力啊，他们自己有很多的经验，跟鬼神打交道，跟四圣法界的神明打交道，自己的经验，所以你想让这帮人不相信有鬼魂很难。为什么？他自己作证了，自己证明了真的有。但是对于大家初学者，因为网络上还有很多公开的在听的，你只可以做一个选择就好了，就是你今天两个答案，选择无选择有。那么我劝大家选择有，为什么？安排安排，对不对？安排安排有什么安排呢？就一个口诀，诸恶不作，众善奉行。你说这有什么坏处啊？诸恶不作，众善奉行，你不做坏事，你的朋友越来越多，拥护你的人越来越多，粉丝越来越多，那你就活着你也很开心吗？现在疫情把大家关在家里，难受死了，对吧？孤家寡人一个人在家里，很多人都快发疯了啊！这个你看欧洲更发疯了，这个不要禁锢，我们要工作，我们要交社交，对吧？因为他们喜欢向外求，不像我们还可以关在家里，再关两个月，发疯的人还不多啊，但是他们受不了。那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人呢，是个群居的生命体。人不单是活在自己的内在世界里，你还要跟大众去交往。你跟大众交往，你要有德行。什么德行？诸恶不作，众善奉行。你对任何人都是抱持着这一个态度，那大家就佩服你，才你的朋友群越来越多，你才什么越来越受欢迎，你活着就很有意义，对不对？不是孤家寡人。我们经常说孤家寡人是什么？没人理你啊，那多没意思啊。所以大家要知道，我们诸恶不作，众善奉行，即便活着，这也是一个必须要这样去做的。你要活得开心，活得有意义，活得得到大家的认可，你要这样去活着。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上，我再安排来世，这有什么不好啊？就是你选择有轮生命轮回，是这样的一个选择。愚蠢的人，刚愎自用的人，才相信死后没有灵魂，那是个糊涂蛋。就像你不为明年安排，不为五年后安排，不为十年后安排的人一样，那到时就是个乱呢。为什么很多人不成功？就是没有计划，东一头西一头，乱七八糟，没有一个计划性。计划使之你持之以恒的去做一件事情啊，延续着去做一件事情，叫心相续，去做一件事情。你如果不做计划，你的心就是乱蹦的，像个孙猴子一样，到处蹦跳蹦跳的，没有一时安宁的。说这是开篇，跟大家说真心话，我不能让大家相信有鬼魂，相信有死后有灵魂转世，但是我们都是长着头脑的人。我们用逻辑思维来推断大家两种选择题中，我们选择信有灵魂转世，我们为这个安排着，这堂课也在这个基础上开讲。那么在这个基础上，我们要认知什么？我们人的生命结构是怎么样的一个结构？这是一瓶矿泉水，有一个壳，里面装着水。我如果把它换成可乐，换成果汁，换成鲜奶，换成啤酒，换成白酒，它就是同样是个壳，里面的内容是不同的。我们同样是个人，同样是个人，长着个壳，外壳身，为什么人跟人不同？人跟人的命运不同，你的价值的实现是可乐，还是矿泉水，还是白兰地，还是威士忌，还是
现在最贵的叫茅台酒，对不对？一瓶这个好几千块钱，是不是？这里面装的东西决定这个壳的价值。你买了一瓶东西，你付出的价值是因为里面的内容，不是这个瓶子有多漂亮，是里面的那个东西有多值钱和多么不值钱。我们一个人下贱，一个人尊贵，不是别人给你的，是你自己内在盛装的东西决定了你生命价值如何。所以是我们要认知人的双重结构，一个壳的这么一个结构叫肉体结构，一个装在肉壳中的东西的结构。那个东西古人给它起了个名字叫灵魂身，灵魂身，你可以给它起个名字，你爱叫它什么身 OK， 你承认里面有一个身体就 OK 了。所以是凡夫用了一辈子时间，没有对装在这里面的东西进行进化改造升级，是不是？软件不升级，你用的是同样一台电脑，是你用的旧电脑。同样一台电脑，你把里面的软件升级成新的程序，就是新电脑。所以大家这个受到的教育，这百年以来受到的教育，东方教育，西方更惨，是200多年以前。那么受到的教育是什么教育呢？壳的教育，没有注重里面的内在的 96% 的实相的教育。这个实相的教育是什么呢？在这个壳中，我们这个肉体，这个壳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不是血啊、肉啊、这个心肝脾肾肺啊、五脏六腑啊、细胞啊，这些是 4% 的东西。因为我们人是个小宇宙，大宇宙 96% 是不能够测知的东西。我们人体小宇宙也有 96% 不可知的仪器不可测的东西，是这个比例的。这就是灵魂体，它是有身体的。什么意思？你把这个拿去冰箱冻，冻了以后你把这个壳扒掉，里面是不是跟壳长得一模一样？瓶子是什么样子，这个冰坨子就长什么样子，对不对？哦，这就是你的灵魂身。这在秘法里面叫细身啊，叫净细身，就是在你这个粗糙的这个外壳身里面的细身，它是一个整体的灵魂体。整体的灵魂体里面一部分一部分的东西是不同的，就像我们这个躯壳里面有胸腔、颅脑腔、下腹腔，里面装的东西都是不一样的。对，这个灵魂身里面也是一个复杂的结构体。你想 4% 已经很复杂了，到细胞、细胞核 DNA， 对不对？这已经很复杂了，那 96% 的复杂程度呢？说是我们用智慧、用思维来思考这个问题。那么这里面古人这个，我们说人类的文明史今天是一个退步的文明，文明是外文明，我们现在要有空调环境，有敞亮的教室，有好的车，然后有好的房子住，好的东西用，这是4%的部分的文明进化。那么你别忘了还有一个96%的文明叫内文明，也就是眼睛看不到的世界的文明，你有没有重视？说是我们不能光重视外在的物质文明，你更应该重视内在的精神文明、灵魂文明，那这才是一个真正的文明的人。你里面文明了，外面文明了，这就是文明的人，文明的世界。我们的世界是由人的个体组成的，所以是现在很少有真正内外都文明的人说我们的世界是一个不文明的世界。不文明的世界是一个不理性的世界。我们新加坡人很理性，
实际上也不是我们很理性，因为那个钱儿很理性，不戴口罩300块，马上就罚款就来了，你不得不戴。你看欧洲自由可以不戴，哇，很惨，很多人丢命，这是文明吗？这是文明吗？哦，因为有这个规定，我们的文明国度、文明世界要这样文明，结果很多人连命都没了，命都没了，文明在哪里？说是你内在有病，内在腐烂，内在死亡，太可怕了，全人类都死亡了，人类文明在哪里？只有人活着才有人类文明，不是吗？说是真正重要的不是外在的文明，是内在的文明，好死不如赖活着，你要这样去认知。说是我们要追求内在的文明，内在的文明是灵魂体的文明，什么文？就是 DNA 啊，中间是碱基配对，然后双螺旋，说文明的文是一个点儿一个横，然后下面是交叉，交叉是什么？阴阳，阴阳碰撞生成光点，这就是纹起来了， DNA 螺旋动起来了，动起来了，阴阳交汇的时候产生光点，就明起来了。老子说的用其光，复归其明，这就是纹而明，这是内在的纹而明，也就是 DNA 中的黑子白子释放，变成透明子，变成光明的基因的密码，最后生成的细胞是光明的，人体就是光明的，这叫内文明。内文明，这是灵魂体的事情。说灵魂体包括了什么？古人把它分得特别细，叫什么？灵、魂、魄、神啊，这四大系统。第一个系统是灵这个系统。第二个系统是魂，三魂这个系统，第三个系统是魄这个系统，啊，第四这个系统是神这个系统。这些有的人第一次听老师讲课，妈呀，啊，原来是这个样子，怎么会是这个？这是事实，本身就是这个样子。我们的生命从哪里来？你的生命从哪里来？禅宗叫父母未生我前本来面目。哦，我没生之前我是个什么东西？说是这个就是灵，我们称之为根儿。万物云云复归其根儿，根儿是树根啊，你们叫堵根，实际上古文堵这个字儿叫根儿啊，你不要把根儿都烂了啊，不是根都烂了，是根儿都烂了，根儿坏了。说万物云云复归其根，我们人死是向心中死的，向根上死的。那你人是怎么诞生的？你诞生的那个东西就是你的根儿，因为有了树根才长干，长干才长树枝树叶，才开花才结果，不是吗？说你今天所有的东西都源自你的那个根儿上面，那个根儿是什么？叫灵根儿。怎么去寻找它？我们用现代科学就 OK 了。现代科学告诉我们，我们是怎么诞生的。别的我们不讲，就拿人类族群，我们是一个卵细胞，受精之后，分裂之后，在母亲的肚子里长成一个 baby， 出体以后才长成今天这个身体的，不是吗？那你最小的时候你是多大？一个卵细胞，不是吗？是不是？老子说见小越明，我们牛哄哄的觉得我了不得，我是天地主，我能做公司的主，我做国家的主，我做这个世界的主。你牛啥？你最小的时候你只是一个卵细胞，见小月明啊，你马上就不敢张狂了。所以是，那你是个卵细胞有多大？肉眼不可见啊，那个卵细胞小到肉眼不可见。这个卵细胞里面有什么？有父和母的什么基因，父的精和母的血啊，父精母卵结合在这个卵细胞中间，
有它的基因，基因是你的细胞生成的密码，你有什么样的基因就生成什么样的细胞，是不是？我们一个卵细胞分裂成两个细胞，两个分成四个，四个分成八个，这样大波着分裂，最后变成了我们今天长成这么大的一个人。那么父母的精和卵结合的时候，这在古代称之为阴阳交媾，父亲是代表阳，母亲代表阴，阴阳碰撞在一起会产生什么？产生一个电火花。你们今天打汽车，汽车要打火，哒哒哒哒哒，噗，着了，可以开走了，那个就是阴阳放电，阴阳放电。那么这个就是什么？一个阴电子和一个阳电子碰撞会生成电火花，现在叫电火花，古代叫光，会生成光。那么这个父和母在碰撞，阴阳碰撞的时候生成的光，外层有一个泡啊，外层有一个透明的泡，这个形成了一个气泡，我形容它是气泡，它是一个这个里面有东西的，因为有父和母的 DNA 在里面，是不是一个空的气泡，是有东西的一个泡，有东西的一个泡。这个泡我们叫细胞啊，细胞它又叫胞，它实际上叫细胞啊，细胞就是一个泡，明体泡。明体泡里面有父和母的 DNA， 还有什么？父母刚才放出的一点光。这一点光是后天阴阳生成的后天物，我们称之为心啊，我们称之为心。然后心附着在哪里？它生成了，它要附着在一个东西上面，所以是它必须有一个根儿，就像你放气球必须有一个线绳扯着它，扯着这个泡的东西是什么？这个就叫一点灵光。这点灵光在哪里？大家看我现在是透明的，对不对？你能看到我，我也能看到你。我们中间有什么？我们中间有什么？光。这个我们中间形成的这个空间里面有光子。光子是今天科学家讲的物质的最小的颗粒状。啊，那么它是头发梢的百万分之一，把头发梢分成一百万份，分之一的那么小，所以是能看到吗？看不到。那么看不到它真实存在，因为它是透明的，是不是？一个光子两个光子这样叠加形成的透明体，就是我们中间的这个空。这个空里面充满了无量的光，数不清楚的光，叫无量的光。这种无量的光它同时又在你体内，为什么？体内如果没有光的地方就是死的，有光的就是活的，所以它是内外都充满，叫不内不外。正因为它不内不外，所以是在父母精和卵结合的当下，生成的阴阳碰撞的当下，生成的那个光点和法界中在母亲卵细胞中的那个光点，因为在里面必须有光点，刚才说了无处不是，所以它砰一粘上的时候，这个叫灵根。这个灵根它不生不灭，不垢不净，是金刚的。为什么叫金刚？它是不坏，形容作金刚钻嘛。说这就是灵根和灵心，心灵的结合啊，心灵的结合。然后正是因为有了这个心，有了这个泡，所以是你才生成的，分裂的时候分成两个，两个分成四个，但是再怎么分成，那么原始的那个祖根不死的明点它是原本存在的，因为它是金刚的。那这个今天秘法告诉我们，在人的心中心，在人体身体的正中，中，你身体的哪里是中？哪里是中？说是你看你的头顶和自己的会阴找一个中线，左右找一个中线，前后找一个中线，是不是那个地方就是？说是，哎，古人叫它黄庭，啊，黄庭，
这一窍是不开的，肉体中没有，因为它不是物质的，它是母体，不是物质的，是不是？那么只有当你的体内的五彩光，这个金木水火土，蓝的或者是紫黑的，白的，黄的，红的，绿的，五种光碰撞在一起的时候，那一窍才开，那一窍才开。说是不修炼的人，这一窍永远是关闭的，只有修炼用方法才能把它打开。但是这一窍会动，什么时间会动？生的时候动一下，动而生；死的时候动一下，动而死。这就是不修炼的人，只有在生死时才动一下，震动一下啊。然后所以说，这就是生命的实相，这就是我们灵，讲到灵魂的时候的灵根，你要知道这是灵根。那么我们不讲第一世，我们讲我们现在这一世，你是怎么来的？你已经经过了很多世到今天的。那么佛经上说，你要重视过去七世父母，就是这一世是第八世，前面有七辈子，七辈子父母都是给你的是 DNA 啊，你带着他的 DNA 走完了人生的历程。这不是我说，这是科学家讲的啊。科学家讲，我们无论男女，身上一半是父亲的 DNA， 一半是什么？母亲的 DNA。所以说，你过去的七世的父母给你的都是他们的 DNA， 你带着他们的 DNA 走了一个生命的历程。我们今生又带着今生父母的 DNA 要走一个历程，但是我们肉体承载的是今生父母的 DNA， 我们的灵上面，骨灵上面，因为你不是第一世，他七辈子父母离我们的骨灵的心最近，所以是上面还有什么第八世、第九世啊，可能一百世、两百世、几千世，所以佛经说无始劫生死轮回都会携带着，因为物质不灭，能量守恒，你所有做的善恶无记业都会被你的阿赖耶识携带，所以是你的神识是属于阿赖耶识，你的肉体上形成的泡，父母给你的泡，阿赖耶识跟它附着在一块儿。这个时候除了你一个生命体上除了有今生父母的 DNA 之外，你还有过去无量劫生死轮回中父母给你的基因，还有你每一世携带的善恶无记业都储存在你的灵魂啊，灵这个系统，这叫神识系统啊，这个在佛法中叫神识系统。我们人在这个世界上是头顶有天，脚下有地，所以是古人说生命是怎么诞生的，这个刚才是父母是一对阴阳，天地是一对阴阳，所以是这个天地呢，它就像这个漏钟啊，沙漏一样，这个着重的在下面，轻轻的在上面，天左旋，地右旋，地是从这个左前右后旋，天是从左后右前旋，一个左旋一个右旋，那么天左旋地右旋碰撞产生的阴阳生成的光，在中间就是天地给我们的灵光，是不是？我们又叫天父地母，有人父人母，有天父地母，还有道父道母，这将来你们慢慢在学习中，这是不同的父母。但是天地给我们的东西聚在我们的人的身上，这个叫天地人三才，也聚在你的灵上面去啊。这个所以我们经常讲天父地母，还有天地间万物的灵都是天地阴阳碰撞生成的，叫天气下降，地气生生，万物生焉。说是在我们传统圣贤文化中没有迷信，只有对天地实相的认知，
父母给我们的生命实相的认知，不是像大家搞迷信似的，我拜哪个教，我信哪个老师，我搞什么样的迷信活动，不是这个。古代圣贤教育是让你认知生命实相和宇宙天地间的实相的教育。我们为什么要开这个生死课程给大家啊？人死以后的这个课程给大家，因为我们马上要中元节了，这是华人最大的一个节日。这个为什么在中元节我们这个华人重视对这个鬼道众生，这包括地狱道、恶鬼道、畜生鬼道啊，所有的还有六道众生、天人、阿修罗的所有众生的供养和法会，超度。这个大家知道，我们这个地球是一个自东向西旋转的一个球体，所以整个地球外的这个虚空对着地球来讲，它是左旋的。刚才说的，地球是右旋的。然后这两个在旋的时候，那么有一种透明的场，就像这个玻璃壳一样。这个我们人有自己的小宇宙场，外面的天地有大宇宙场，六道各自有自己的宇宙场。因为天左旋地右旋，在天地间所携带的所有生命体的场，在什么时间会发生一个断裂？7月15啊，就是刚好是一年的中间，7月15的时候会发生断裂。为什么？大家这个拧麻花，拧麻花要两个手拧，会不会拧带？不停拧会不会拧带？说拧了半年怎么样？啪，断了，在这中间断了。这一断了，原本是各自的自己的小厂，现在断了以后，裂开以后，所有的在一个什么大厂里面。断了以后，再开始天左旋地右旋，又开始旋转，要经过这个一年的时间，到明年的7月15再旋断一次，再重组一次。这是真正的我们南洋地区，是现在很热闹，叫鬼月。你看一到7月1号开始，大家就开始闹腾了啊，就到处拜鬼啊，拜什么烧纸啊。实际上真正的是7月15的中间那一天，前三天后三天，总共7天，熔断7天，7天后它会恢复，7天前你拜不到它。为什么？除非你能打开地狱门啊，你除非你能够打开鬼道门，否则你是不能够见到他们的啊。不然我们人为什么大部分人不见鬼？但是七月里面很多见鬼的事儿，对不对啊？为什么？他出来了嘛，熔断了，之前是各自在自己的空间，现在断裂了，断裂粉碎了，然后融在一个整体里面，说是六道众生在这个7月15的前三后三7天里面是都在一个空间。这个时候你不用去勾招他，你不用去发这个请帖请他上来，他自己就你们就我们就在同一个空间，就像我们现在在一个屋子里，他就同在一个空间里了。说这个时候做功德、做供养、做超度十分殊胜，因为他出来了，你不用勾招。有时我们去帮一些人做祖先的这个超度，我们还要勾请啊，就是下请帖，请地藏菩萨，请那个什么，然后从地狱里把他给请出来啊，那还要请这个，他还在那边办理请假手续，就像你看监狱里的病人一样，你不是监狱里的人，你不是随时可以进去看的啊，他是有规矩的，有管理的。所以大家要知道这是什么，这是我们基于古代圣贤教育中的实相，也就是说千圣万圣只要是圣贤都在说着同样的一件事情，就是死后的实相啊。那么我们人体里面有三魂，刚才说我们有天地的能量进入我们的人体，这个就是三魂，一个是来自天的一个灵光体入在你的身体里面，一个是来自地的灵光体入在你的身体里面，这个叫天魂地魂，再加上你的父母给你的一个魂叫人魂。所以这就是我们体内的
刚才说的灵根灵心，现在讲到的是魂魄。三魂是来自天地和你的父母给你的，你每一世都有一个父母，不管你的父母是哪一道的，都有一个父母啊。有的是化生的，化生的也是有父母的啊，不是说化生，化生是阴阳做父母的啊，人是有真正的这个肉身做父母的。我们有胎生、始生、染生、化生四大种生的方法，但是都有父母啊。那么化生类的这种是阴阳做父母啊，我们胎生的就是都有形的，染生都有形的父母啊。说是这个三魂里面的人魂是父母给你的，然后天魂地魂是天地给你的。这个天魂地魂它是你这个灵体，你这个灵根开始诞生的，有灵心，就是第一世的时候它就开始入体的，开始入体的。说是为什么我们叫古灵魂，古灵魂就是你的魂的天魂地魂永远是一对儿，你下一世的天魂地魂还是他 OK 啊，只不过是下一世的天魂地魂上染了这一世的东西在上面，懂不懂啊？所以是，但是骨根还是那个东西，不是换了一个灵魂，不是换了一个灵魂，只是那个人魂会换掉。这个人魂死了以后在哪里呢啊？这个叫守尸鬼，看在你的尸体上面，附着在你的尸体上面。为什么？这个是父母给他的身体啊，他就认定这个就是他啊。说是有的人很顽固，以为这个肉身就是自己，是你的人魂的力量很大，你不知道有天，不知道有地，只是知道有一个人身，我要为这个身体打工，我要为这个身体活着，给他吃，给他化妆，给他整容。那这种就是人魂的力量特别大，你不知道有天有地呀、啊。啊，有天有地他就海阔天空的那种，这种人他不会有什么太多的烦恼的。为什么？天多大呀，地多大，人多小啊，是不是？你钻牛角尖钻到人里面，你就会很小很烦，你很多事情会很烦，因为你小了。你如果把一点事情放在天上面去看，那多大点事啊，人的事情在天上看多大点事啊，放在地球上来看又多大点事啊。说天魂地魂人这个强的人，他是海阔天空的人啊，不是那种斤斤计较爱钻牛角尖的人。而这是人的天魂地魂人魂。所以说我们死后呢要重视对灵骨的保护，就是因为骨头上会附着着什么，附着着一个魂，附着着一个魂啊，就是人魂。那么所以是对这个我们是有福的人，要找一块地葬下去啊，叫死有葬身之地。人古人诅咒人的时候，骂人的时候，你这个家伙坏透了，我告诉你死无葬身之地。哎呀，我们现在没有地啊，是不是？我们是有福还是没福之人？没福啊。马来西亚人还可以埋尸，我们死无葬身之地。这是我们的福到哪里去了？被你活着的时候都消耗光了。你是活着你是很享福，死了没福啊。啊，今天可好，又有新发明了，把骨灰撒到海里去，把骨灰撒到树林子里去，搞树葬，搞这个水葬。那你想人魂何处依啊？啊，既然有一个人魂它是有生命体的，你把它的骨灰撒了，他在哪里呢？你把他撒在树林里，哪一块是他呢？就好像把你弄着大蟹这个无数块扔在不同的地方，哪个地方是你的归依处啊？你总不能一块一块的，今天住这一块明天住那一块啊，你要有一个完整的躯壳啊，你才进进出出啊，对不对？活着都不可以这样，死了怎么可以这样？这是什么？这是现代魔鬼的教育，省地啦，然后干净啦，你把海水都污染了，那怎么叫干净啊？对不对？
你把土地都用骨灰污染了，那怎么叫干净啊？这是说辞而已。有的人担心是，即便有骨灰，后代子孙不去管它，早晚也是那个样子。实际上我人为什么有人魂，这是大家要知道，所有的生命体万物芸芸复归其根，它要回到根上去的，回到根上去的。那么你的人魂上也带着一点光，那个光终究要收拾灵光圆满始成佛，要回到你的心中心去的。所以我们保护尸骨，保护骨灰，是为了你来世或者再隔几世，你有一世修炼，然后把骨灰上或尸骨上的那个灵收回来的。这个要收拾一点灵光，灵光圆满始成佛的呀，这是生命的实相啊。你倒把它洒了，洒了它魂无所依，无所依，无所依，一段时间它就散了，这个就丢了，就是你的本属于你生命的一点灵光就耗散，就丢失了。所以说这个事情还很严重，无论新加坡、欧美啊一些地方，现在都实行海葬啊，把这个骨灰掏出来撒在大海里面，这一撒以后，这个他的后代子孙都很惨。为什么？他怨恨啊！以前是什么？以前是罪大恶极的人，皇帝下令鞭尸，把他从坟墓里挖出来，然后再把他烧掉，然后再把他骨灰什么撒掉啊！这个以前是罪大恶极的人是得到这样的果报啊！你想，你们的父母，你们的这个王者，跟你们有关的王者，怎么就把你得罪了？你做这样的深仇大恨的事情，对他们抛骨扬灰啊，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挫骨扬灰，说是大家要重视这个教育失败，不知道人死以后，那个上面还有灵魂，还有魂。说老师，这个好像没有科学根据，有，为什么？今天科学家发现物质有三重属性，逢是物质都有三重属性，一种是什么？一种是颗粒属性，一种是波动属性，它有一个场在。所以你们去那个骨灰塔，去那个蔡厝岗那个坟地，有的时候毛孔会张起来，因为它是阴冷的场，释放的是一个场，所以是它有波动。那么还有呢，十年前科学家终于发现颗粒物质在量子状态下，活着的状态下，它会思考，就跟你会思考问题，会想东西一样。十年前科学家发现了，这个叫量子纠缠，量子纠缠。那么我们死去的亡者，他的骨灰在，他会不会思考啊？会思考。他的尸体在，他会不会思考啊？会思考。说是古人特别聪明，他会思考，他需要东西。那我这个因为生活的所逼，不能每天去他的坟上去，说是古人就设了神主牌，供在家里，给这个过去死去的这个人魂幽精。幽精它是两个，因为它是一对阴阳，阴的叫幽啊，它只能守在它的尸骨在哪里，小范围活动，它不能飞，不能飘。精可以飘，幽精的精，精神嘛，你的精神上月球就上月球，你的精神去长城就去长城，所以精会飘。所以是我们设的叫神主牌，神主牌，这是祖先在这个尸骨上保留的这个精，它是阳性的，它可以到你的家，到子孙后代的家。所以是古人重视祠堂建设，一个村子一定大姓都有自己的祠堂，每一家每户大户人家一定家中设祖先牌位啊，你看大姓，越大姓越富有的人家，他越重视这个，越贫寒没有办法，他连个
吃饭的碗都没有，所以他弄一块很好的木，弄块牌他弄不起。哦，今天我们越富贵的人越不要这个东西，颠倒了，不重视了，是不是？那么这个的目的是什么？因为我不能每天去他的坟地啊，但是他在我家里有一个神主牌啊，列祖列宗都在这儿，所以说我上个香，哎，祖先你们有什么要求还好吗？对不对？你上坟地也是说这些事儿吗？啊，还好吗？要我办点什么事儿吗？哎，我供了点水，供了点花，供了点食物，供了点水果给你们。大日子一定在家里的祠堂，啊，这个牌位前设这些供品，这就是祠堂的作用。那么，请这些祖先们来受供，受供。那大户人家还在这个寺院。啊，还有这个道士的公关里面设祠堂位，啊，设祠堂位。那么这个我在考察你们南阳地区的时候，都做得挺好。你们这边很多这个佛堂、道观里面都设祠堂，啊，设这个安立祖先的牌位。为什么？这些道场设祠堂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让你的祖先来修炼，他是躺在那没事儿，不是在坟地里、在骨灰里没事儿啊。给你点事干来修炼。为什么他要修炼？你身上有他的 DNA 不是吗？他活着，他那个骨还在， DNA 就在。我们现在几千年的埃及木乃伊都5000年1万年还能抽出 DNA 嘛，对不对？那你想你祖先的那个骨灰上那个 DNA 在不在？也在。是不是 DNA 它会螺旋，会旋动，它有量子纠缠。他好你也就好了，你好他也就好了。是不是？一个人为什么要传宗接代？传宗接代的目的是后人，他死了他的后人活着，后人去修炼，然后帮助他把他之前承载着他的祖先列祖列宗的基因中的黑子。我们身体内有黑子和白子，就是黑的是业力子，白的是善的善子。那么还有应该是我们是透明的那个光子才对。老子说用其光复归其明，这是修炼的核心。所以说我们留后代子孙是希望后代子孙中有出一个神仙，出一个佛菩萨来。一旦出一个佛菩萨我们就得救了。为什么？一人得道九族什么飞升啊！所以说我们留后代子孙，那么让他去祭祀，就这个祭祀我们，让他帮我们修炼，帮找一个道场，很有力的道场，安置神主牌，请他到那儿修炼。不单修炼，还要有香火，有香有火，火是灯啊，油灯啊，啊香，还要这个有吃的供养他，啊，那么定期还要烧金银纸给他钱花，啊，有这样的道场。他在那个地方就沾光了，他就在那修炼。他修炼，我们今天通过物理科学、生命科学，还有古代圣贤的教育，我们得出一个结论，也就是我们为什么古代重视九代祖先的列祖列宗、九代祖先的业力的释放。我们在东北龙，也就是洛基山脉，加拿大洛基山脉考察的时候，我们发现事实印证了我们的推理。九族那里是一个小黑点，到二祖那儿就变成二的二次方大小了，到三祖呢就变成三的三次方大小了，到你这儿就变成九的九次方大小了。同样是一个小黑子，这里变成一个大山了，明白吗？所以说我们有恶，这个要消，要消逆，我们从九族那儿消他一个小黑点，他那没了，你这个山就飞了。 Yes， 所以是你要懂得古人没有骗我们，为什么九族，九族一直强调九族超生。那你这一生做善，你给自己做善，只做了一点善，它就是一点善。你把这一点善
用时空跨越时空，因为真正在灵界里面是没有时间空间，你把它送到九族那儿，在九族那儿再享用一下，波动下来，你做了一点善，到现在变成了一个什么大山的山。所以你们经常看一些人很恶，对吧？说这家伙你这个怎么道德败坏到这个程度，老天怎么这么帮他，鬼神这么帮他，他怎么这么富贵，也什么都不缺。告诉你，人家吃的祖先的那个金山银山还没吃完呢，还可以吃好几代呢。这是中国古代我们华族文化孝道文化的秘密所在。你孝吗？你孝你就去供奉自己的九族，他那儿增益一点善，你这是大善；他那消掉一点恶，你这卸掉的是一个大恶，说是你就顺利。只有孝的人才子孙繁荣，家庭富贵啊！这是历来是这个道理。说我们今天为什么要设祠堂啊？为什么要办法会去超度？这是源自于我们对生命实相的认知，不是一种迷信，跟普通的人迷信这样去做是大不同的。说是这是什么？这是三魂，三魂特别人魂，这是讲到的人魂。那么天魂地魂它会怎么办呢？我们还有一个身体叫神识身，刚才说是在《黄帝内经》里面，他讲的特别的清楚啊。人之生的时候，这个《黄帝内经》里面他是这样讲的，当时这个皇帝不是古代的皇帝啊，是炎黄子孙的皇帝，离我们五千年了，五千年的我们的老祖宗啊。实际上我们在座的都是皇帝的子孙，炎黄子孙嘛，啊，说我们都是皇帝的子孙。我们的老祖先那个时候他是贵为天下之君，但是他特别的好学，他这个拜了很多的神仙为老师，其中有一个叫岐伯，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是广成子，是他的老师。广成子这个在皇帝去见他的时候已经是1200岁了啊，所以是岐伯当时也是他的一个老师。说是当时皇帝问人之生的时候，岐伯对曰说，血气已和，营卫已通，体内有血有气和了，你体内有营气有卫气啊，都通顺了，五脏已成，这是指的母亲怀孕啊，小孩子，五脏已成啊。这个五脏成了以后，神气舍心，神气舍心，这就是今天佛教讲的神识，神识也就是来投胎的那个灵，那个骨灵，它舍在心。这里心不是心脏，很多人以为这个神气神识舍在心脏，释迦牟尼告诉说不是，这里是不是肉团心，是那个心中心，也就是黄庭一点不死明点里面的东西，是神气舍心，魂魄比聚，乃成为人呐、啊！五千年前咱的老祖宗都早都认识这个东西了，我们今天不相信有魂魄，不相信有神识，只知道有五脏六腑，有心脏不跳了人就死了。心脏为什么你活着的时候会跳啊？你怎么不想一想，它有一个主人呢、啊、五脏六腑都是属于你的五脏六腑啊，我的心对不对，说心不是我对不对，我的心我的肝我的脾，那个我是谁？哦，所以是古人告诉神气舍心，魂魄比聚，乃成为人。你不是有个躯壳就是人，不是有五脏就是人。说是这个神气舍心，它就变成我们的神识。你现在眼睛能看，耳朵能听，这是眼识耳识。然后这个第六意识有一个啊惯性意识，四川人喜欢吃辣的，你们这个南洋人喜欢吃甜的啊，实际上是不甜不咸的，很难吃。刚开始来我是山东人，吃你们的饭很难吃啊，就自己做，现在吃着挺好吃的，
啊，这个回去吃山东菜太咸了，不太爱吃了。啊，我太太是四川人，她现在也不吃辣椒了。啊，这个吃到你们的菜很好吃了，是这个是什么？惯性改变了，在这十几年了，适应你们的环境了，然后改成你们的口味了。啊，比较适合这里的气候环境。所以说大家要知道，这个十是我们体内的八十。眼耳鼻舌身意为六识，第七意识莫那识，第八意识阿赖耶识。阿赖耶识是个仓库，就是你今生所有经历的东西都储存，都通过第七识存进去了。做的什么东西，第七识给你存进去了。哎，你想做一件事情，你要思考怎么去做，第七识跑到第八识的仓库中去给你找档案，找过去式的资料。然后如果一个人能够深入八十里面去，能够五十节或者七辈子的经验你都能拿过来用，你就很聪明啊。像我们这些笨的人只会用今生学到的东西，为什么？他离你最近，就像图书馆，你进去那这辈子存的东西就在门口，打开都是这辈子的东西。说是你的七十懒，他就进去随便拿一个给你，你就是这辈子的东西。如果你修炼七十，七十很聪明啊，说啊、哦，我的主人要把这个事情干成功，他真正要干成功，他下定决心了，说我不能糊弄他，我进去找上一辈子他的存的是什么东西，再上一辈子存的什么东西，哎，我把你这个九十啊、八十里面翻个底朝天，拿出所有的东西归类，然后拿给你去做第六意识的思考使用。在指挥你的眼睛耳朵鼻子，叫成所作智去做事情。这是我们的阿赖耶识里的东西，我们生生世世的东西都储存在里面。人类的阿赖耶识是一个共同的宝藏，就从有第一个人开始到我们今天，无论你是什么人种，都在你的阿赖耶识，这叫全息储存，通过 DNA 一代一代的，因为我们是第一对人带来的啊。这个讲将来大家慢慢听，这是我们是从光阴天来的啊，怎么来到这个世间，这个叫启示经啊，所以这些都对我们将来生命有启发作用。那么魂魄，所以是魂魄比聚乃成为人呢。那么一个人的三魂七魄如果不安分的守在体内，这个我们叫丢魂什么落魄。丢了魂，人的精神是恍惚的。三魂主人的精神系统，七魄主人的肉体系统。有一些孩子的手无缚鸡之力，这是七魄丢失，失狗啊，失狗丢失会产生这种，就是孩子浑身无力啊，因为他这个主持身体有力的这个叫失狗啊。那么我们经常咳嗽治不好，失眠基本上是我们的魂这个肺里面的啊，这个肺里面的这个魄啊，有一个魄叫嗅肺，它不工作了，是不是？你这个咳嗽老治不好，这是丢魂落魄，因为那个魄主持你肺的工作，正常这个魄在它就是正常的。这个将来再慢慢讲啊，今天不是讲这个，今天讲死的事儿啊，将来再给大家慢慢讲，我们快讲。所以是三魂七魄各有作用，如果不安分在体内，人是精神恍惚的，每天睡得好像没睡觉一样，然后想什么都想不起来。老年人这个精神失忆症啊，老年痴呆症，这个记不起事情来，这是什么？天魂跟地魂已经溢出体外了，老了要死了，他这个地魂从二阴，就是大小便的地方，或者会阴穴坍塌，然后出体了。那么他整天给你唠叨什么？他看到你二大妈啦，看到你三婶啦，看到你什么什么死去的那些人啦，那这个老人已经快走了。为什么？他已经地魄出体，跟阴间的东西在为伍了，所以他很快就要入阴了啊，入阴了。
那小孩子不是这样，小孩子他这个四门没有封好的话，星门没有封好，他老跟你讲天上的事儿啊。哎呀，我看见一个姐姐长着翅膀飞啦，啊，我看见一个什么在天上什么，哎，他是这个天魂老是往上面飞，啊，所以是这个是什么？这就是天魂地魂，啊，那么如果老人他老跟你讲天上的事儿，哎，他死后一定是升天的，为什么？他是从顶门天魂飞上去了，从眼睛，还不是顶门，顶门是圣者才能够成就的。所以大家要知道，三魂七魄要安在自己的肉体里面，你才是个健康人。你的思辨能力、思维能力，这个身体的各种功能都是优秀的。如果七魄中丢失的离体以后，影响你的睡眠，因为它属于阴，阴不制阳，晚上是阴的时间，你七魄有力，所以是会迫使你的阳，太阳落山啊，你内在的太阳会落山，然后你要睡眠。如果你老是醒着，就是七魄不给力，阴不制阳，然后就不能够安眠。所以是这就是生命实相，生命实相。那么五脏还有五脏神啊，那么眼有眼神，耳有耳神，鼻有鼻神，心有心神，肝有肝神。说是你们是有福的人，我们这个有大德捐钱啊，我们把这个黄庭经啊，黄庭经印刷公开给大家，不收费。这个我们把远的寄到美国澳洲啊，工作人员心疼来跟我商量一下，说师傅那个十几块美金呢，寄一本书过去，我们能不能跟人家收点费？我说不收啊。为什么不收？因为诵读黄庭经太重要了啊，我们宁肯我们负担那个运费啊，让大家去真正的开启。为什么？这是真正启动你身内诸神的唯一的一个可靠方法。因为你们要想修炼到高层次指挥诸神，这个是需要很久的时间，但是你只要诵读它，大概七天之内就开始有奇特的变化啊！你老老实实的诵读七天连续，当然这个是每天以后要诵的功课，我是说到七天就开始变化了。真正诵读不用懂意思，很多人说我要懂里面的意思，那你要跟我学两三年差不多能懂，你要是不懂意思，你就直接诵七天就开始产生作用了，一直诵一直诵，就念诵嘛，带拼音的，还有 MP3， 很容易。所以大家要珍惜这些方法，就是调动体内魂魄神啊，使你的体内的三魂七魄都回归五脏神，这个颅脑腔、胸腔、下腹腔三八二十四针都回归，然后都醒觉。这个时候你的内在的世界就是一个灵的一个世界，叫神灵的世界，神明的世界。这样你才能知道很多事情，不学而会啊。所以是这个是什么？这是指的我们体内啊，是这么一个复杂的一个系统。这是人之生，生是整个系统都完善，你就是一个健康的人。如果灵根它是不生灭的，是不是？你不太容易动得了，动得它你就死了。心是你的父母从后天中给你的先天，它叫真心，也是一点灵光，不是你后面的八十心，是不是？这个也是要把它激活，激活它就是第九真心，第九真心。然后再就是三魂七魄、五脏神、六根神啊，这个还有八十这些东西都要了解。你了解了，圣贤教学没有白教你的，你了解这些东西，你活的你一定是一个了不起的人，是人上人啊。是不是？那么很多众生不认真学习这些内容就很可惜。下面我们就时间的关系，我们看人之死啊，人怎么会死啊？人死是我们的魂魄离体导致的。这个刚才说五脏已成，
里面就有五脏神，神气舍心就有神识身，魂魄比聚乃为人。如果魂和魄离散了，我们的生命就结束了。这个离散是正常人的死亡，叫寿终正寝，这是一类。那这个是什么？他的寿命到了。天地造物，任何东西都有一个寿命，就像这个水晶球，它将来到什么时间会完全消失。为什么知道？你想唐朝一个古董现在多值钱啊？那唐朝那些水晶球，唐朝那些金刚杵金刚铃，如果现在满地都是，它就不值钱了，不是？那就是留下了一个两个才值钱，不是？那不都消失了，再坚固的东西都消失了，是不是？这就是什么？有生必有灭，大家要知道啊。所以是我们的这个三魂七魄啊，人的生死也是这样，有生什么必有死啊，有生必有死。那么人的死亡，天寿，刚才说这个一个物体都有个天命，什么时间会碎掉，什么时间会完全不见了，化为尘了啊，那它都有一个天的命，叫物尽其用。所以是我们今天人类这个，实际上我们如果反思一下，人类现在是作恶多端。为什么叫作恶多端？就是生产的物质极大浪费，就是现在是极大的生产过剩。什么意思？你回去看看你家里有多少东西你十年没动的，你还放在哪儿？以前是一个碗，我记得我小时候在家吃饭，那个碗破了一块还要用个举钉去举一举，对不对？那不能把它给丢了，那没有碗用，丢了就要用手抓饭吃了，连个碗都没，破碗还要用，那个是物质极大的贫乏。现在还别说一个碗破了你用，你什么破了你都丢了，衣服这个不破你都丢了，你家里的柜子好几大柜子都是不穿的，也还放在那儿，都是一个补丁都没有。今天人类太可恶，就是这个极大的浪费，没有尽物命。说君子性非异也，善驾于物也，就是什么是君子？君子没有什么了不起，他很善于利用物来啊、哦，这个尺子就是来画直线的，铅笔就是写字的。那我不会用铅笔去画直线，用尺子去写字，物尽物的用，然后尽物命，就是它没坏，我绝对不丢它，坏了补一补能用，我还用它。这是尽物命。我们人也有个命，也就是老天造你的时候，父母在生你的时候，这个叫先天格局。这就是今天命理八字论命和紫微斗数有用的原因。就是我们的地球是悬浮在空中的一个球体，你是在地球上的一个生命体。地球它这么大，它都受天体引力的作用，对吧？那么它为什么会自旋呢？为什么会公转呢？哦，它受天体引力的作用，它这么大都受，你一个小生命体在这上面受不受天地的影响？不受是你脑袋有问题，你才以为不受，它是必须的。说这个时候你出生这一刻，在你的头顶地球的180的这个平面天体上有什么星体，有什么星体作用到你这个小生命体了？这样好像你是个杯子，你是个杯子，你是个杯子，哎，里面装了咖啡就卖咖啡的钱吗？一杯白水就卖白水的钱呢、啊？白兰地它就卖白兰地的钱呢、啊？它就必须付出这个价值。所以说你在出生的时候，你里面装了什么东西很重要。这就是地球180度的天空上面给了你什么，你所在的范围，地给了你什么，就是天和地给了你什么，再加上你的父母给了你什么，哎，这就造出一个东西来，就是你的生命体，再加上你过去世的东西又装进来了。所以命是可以算出来的，你大概什么时间会死啊，这就叫天寿。天寿这叫寿终正寝。那么这种人死亡的时候基本上是没有什么这个太痛苦的啊，他这个是按着这个时间他就应该死。那么这里面
有的很短暂，有一些夭折几岁就死的也是天寿，有的这个二十几岁死的都是天寿，但是这些都是自然死亡，没有被车撞死的，这个被车撞死这些都是横死灾难死啊，洪水灌死啦什么，这个都不是天寿啊。这个我们所说的天寿，他就应该这个时间死，并且是自然死亡啊。那么大部分如果是真的天寿，是无疾而终突然死，有的人说是心脏病，不是，他就到此为止啊，到此为止，天寿就应该这么近啊。所以这种自然死亡的，它是第一，它的这个寿命到的时候，天魂就是应该回去了，呵呵，应该回天了，他就回去了。他这一回以后不要紧，然后以前有一个天神天魂在护着你，说是那些找你的冤亲债主怎么样，不能找你，就好像你这到处是警察，那个大耳龙他不能来找你是一样的，不敢。哎，警察一撤了，完了，这就开始了，全部蜂拥而上，冤亲债主就来索命。说这个时候呢，就告到阎王要你的命，然后阎王就派黑白无常来勾你的魂。勾的魂是什么呢？就是你的地魂。啊，天魂自己飞回了。天魂在哪呢？我们知道有个北极星吗？北极星。北极星是中天所在的地方，也就是我们上去相对于地球的中心，天的中心就在北极星，说是我们叫中环，叫中宫，说我们的这个天魂回归会在那里去等待着下一世生命，你的地魂投胎的时候，神识投胎的时候他再来啊，因为他没有进化，没有完成使命。所以是地魂呢，这个会被黑白无常勾走。黑白无常他是这个阎王的这个官吏，他是专门负责到人间来勾魂的，勾你的地魂啊。那么为什么黑白无常能勾得动我们？因为我们体内的 DNA 双螺旋中间有黑子有白子这两种物质，我们叫黑白无常啊。黑的是你的恶积攒的一个小颗粒，这个镶嵌在 DNA 的碱基连接中，然后白的是你做的善，不透明，说是白黑中间都有透明的光子，应该把它释放掉，释放掉就是你就用其光复归其明，你就大明，大明体内没有黑白，说是你就得解脱，你成阿罗汉不死了，你成这个毗湿佛不死了，你成菩萨不死了，因为体内没有黑白了，黑白无常它勾不动你了，它就像个磁铁，它能吸住你吧，没有东西了它就吸不住你了，是不是？哎，这个道理你要懂。今天我们新加坡人很多是弄大爷伯二爷伯去拜，你拜他没用，他说了不算，你行贿受贿罪加一等，说是你们这都搞迷信，都搞到这个份上了。这个古代没有拜大爷伯二爷伯的，那么只有在城隍庙设大爷伯二爷伯的这个办公席，这是什么原因呢？因为在这个你的寿命到的时候，黑白五常奉阎王，他要行文书啊。阎王是审判殿，他不是地狱的这个管理者。十殿阎王里面，二殿、三殿阎王他是管地狱的，初殿阎王他是审判厅，就像法院一样，不是监狱啊。那么其他的地狱就是二殿、三殿往下是地狱，到第十是转轮殿，他也不是地狱了。其他的这个八殿都是管地狱的。然后呢，他派出黑白五常来人间勾人的时候，阎王不可以自己勾人，他必须行文书给我们这个城市里的城隍爷，这就是我们新加坡很多城隍庙啊，啊，古代到处都是城隍庙，有大城隍庙、小城隍庙，哎，他要行文书给城隍，就好像是这个中国的警察要来新加坡抓你，不行，他要到警察局递文书，这里的警察去抓你，对不对？说是城隍点起自己的五路兵马，
他有五路兵马，你们看城隍殿是五路军爷，五路兵马，那么各路管着一千阴兵，叫五千阴兵啊。那么他看你厉害不厉害，不厉害就派两个衙门的卒子跟着去就行了。你厉害，你武功太厉害，这个打不过就派一千两千大部队去抓你啊，就看你凶恶不凶恶，你的魂儿凶恶不凶恶啊，有的魂儿是很凶恶的啊，这个叫恶鬼嘛。然后这些行文来勾你了啊，来勾你了。这个阎王让你这个三更死啊，你不会等到五更死，他这个来勾，一勾地魄一走，人断气啊，人断气。人断气以后还有个人魂在尸体上守着，天魂已经归天了。所以这个古人所说啊，这个张卜生归天了，就是张卜生死了，因为是不好意思说他这个死了很难听吧，不雅，所以说他归天大家就知道他死了啊。那么这个哎，地魄就被勾去地府审判啊，地府完成审判。所以说这个时候呢，你还没有死，你的什么没有死呢？你的神识身还在，在心里面，神气舍心的那个心里面的那个神识还在，地魄是被勾走了，没有气了。这里哎，你的神识还在，神识还在。说是这个前不久一个朋友的母亲过世，他就来，后来安顿好了，他来说，师父，为什么我去看他的时候他这会动啊，这个肚子这儿好像是会颤，他以为母亲还没死，还以为自己看错了啊，实际上他女儿来看他啊，他就起来了，他一起来这儿有一个影像动了一下，说他以为看花眼了，但是每次他去看他这儿都有一个东西起来啊，他就说没看花眼。结果他几个妹妹去看也是这个样子，也是感觉这里动了啊，那就不是看花眼，是真的。这就是神识，因为四天之内神识不离体，他以为自己没有死，还起来要抱抱女儿啊，要跟女儿去吃点东西谈谈话啊，那这个死后的人他有神足通吧啊，神足通啊，女儿在美国他可以去美国，有一些这个他们不知道母亲死了，突然做梦母亲死了，结果那边先做梦，这边电话来了啊，是不是哎，就知道是真的，说是那是母亲的神识身去告诉他说我死了啊，你回来看看我啊，那这个都是这样，他有神足通。所以这些东西呢，经历太多了，不是假的，不是大家以为什么都没有，这些都是幻觉，这都你不要再欺骗自己了。你们新加坡还有一种办法，这个我的一个学生他做了个实验，他父亲去世，他听说这个米缸啊，然后请父亲去按个脚印，然后撒一点面粉在地上看啊，他是按个手印看有没有脚印，真有啊，父亲去世了，他这个请父亲去米缸按个手印证明他回家看他了，他听得懂他的话，掀开米缸有手印，就是父亲那么大的手啊，那个脚印拿父亲的鞋量跟父亲的脚一般大啊。他回来跟我说，师父真有，我说谁说没有了，说没有是你说没有，那真有吗啊。所以是大家要知道这个就是什么，这是实相。为什么古代特别重视城隍庙啊，城隍管着我们人的生死户口本，你活着的时候警察局有一个本，那是 4% 的世界管理你，那么这个城隍爷呢有一个本，那是 96% 的世界管着你，记你的善恶啊，记你的善恶。那谁去通报你的善恶，人家来调查，谁跟他说你的善恶，哎，家宅土地，家宅土地你做的什么事情，他那有一个本子，他要交给差人啊，人家最后做审判依据叫罪证啊，这是家宅土地，你们都把它饿坏了，你们很多人只拜观音，只拜圣者，只拜阿弥陀佛，不供土地，他在不在家里，只要有一个家他就有一个家宅土地，不是你供他他就在，不供他就不在，那你不供他他饿着他啊，饿着他他又没有力气，所以那些妖魔鬼怪来他打不跑他啊，没有力气嘛。他本来是守护家宅的，
所以你们要好好看地藏经啊，看地藏经都就地藏经里都是这样讲的啊，都是家宅土地管这些事啊。所以说我们这面平台建立以后，我们鼓励大家不光供佛菩萨，要供家宅土地啊。那么在下面设个土地牌，你没有钱请不到一个贵的土地像，你就设一个土地牌，几十块钱啊，就是一杯水，一盏灯，一点水果，大日子才给水果，平常时间就是一点水，一点饼干就 OK 了，它就这么好伺候啊。然后你们这面所谓供的这个大伯公，大伯公就是土地公啊，只不过到你们这叫大伯公，这个马来西亚叫纳都公啊，实际都是土地公啊，土地公。所以是这个土地叫福德正神啊，福德正神啊。那这个我们有的时候去，有一些人知道自己的父母不行，这个要我们去帮忙的时候，我的神出去帮这个忙的时候，我也要进他的家，先建他的家宅土地啊，然后请他帮忙，请他帮忙了，这个黑白无常到家里来，先要跟他打招呼，他可以撒谎，拖延时间啊，等着有个亲人还没到，他可以拖延时间，他可以撒谎啊，不然他就是不帮这个忙。所以是这些东西，大家要知道，这个亡者是这样走这样的程序，你不要以为就这个人突然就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他这个眼睛看不到的世界，隐态世界的管理比我们显态管理的更严格。你们现在还按电眼，对不对？什么什么，人家叫神目如电，还会翻倒计。你昨天做的，前天到的，人家给你一翻就翻出来了，根本你就无所遁形，对吧？在神这个神明面前，你想撒谎没得撒啊。我的师父以前给我讲了一个故事，我一个师爷，因为我的师父他有好几十个师父啊，他以前是武当派的，跟这个全真派的师父，他是湖北人，武当的师父也经常去他的，因为他那爷爷跟父亲搞了一个道坛，是真正全真道坛啊，跟正一道坛，不是现在这种跳铜的这种啊，跳铜的是借狐狸精，借这些精怪做事情，真正修真人自神而神的办事情。说我师父的那个祖上呢，现在都没有，他是四八年出世吧，啊，四九年就中国都解放，都就不让搞了啊。那么他那是方圆百里，有的得了精神病啊，什么抑郁症啊，你们现在起的很多怪病的名的，他都是到他那去调治的。那武当山的道士去游方都走他那走一下。啊，所以是，哎，他见证了很多。所以当时有个师爷，他是专门办阴差的，办阴差的，就是这个讲两个故事给你们听，啊，这个办阴差的这个人呢，他这个有一个，他是专门就是，他只要到你家里，家里就要死人了，啊，就是替那个这个黑白无常办事的，啊，所以是后来这个周围人都知道了。有的时候家里有一些亲人要过世了，结果孩子快到家了，还在路上，因为要见最后一面，不要他断气嘛。啊，人家就教他们招是什么？说这个人一来，你给他面条吃，啊，面条吃呢，你不要盛一碗，他呼噜呼噜吃完，吃饱了他就不能吃了，你就给他一小点儿，吃完了赶紧添，吃完了赶紧添，啊，让他慢慢吃，等着那个人回来。他只要不吃完这碗面，那个人就还能活着，他吃完这碗面人就死了啊。所以是，哎，真是这回事啊。所以是这个他是替人家办阴差的啊。那么还有一个师父呢，他也是办阴差的啊。这个旁边的一个亲戚呢，一个朋友知道他是办阴差的，他因为他一死就是好几天躺在床上没有气儿了，家人知道他办阴差不去动他。那个邻居就好事说，你老往下走，下面到底是，他就给他讲故事听，他不信，不信说你干脆这样吧，你跟我下去一趟吧。他说哦，好好玩，下去一趟，下去一趟。他就说你下去啊，你无关无路，你不能到处走，你没有腰牌，你不能到处，你必须跟着我啊，你不能这个到处游荡
啊，然后这个他答应了，答应了，他都也睡在家里，人是死的，这个人是睡在家里没气儿了。但是大家都知道他们下阴了，就不去动他的身体，结果就下去了。下去了以后，这个因为那个师爷他要去交接文书啊，进去找阎王办公差啊，然后就告诉他你在这等我，因为他们摇牌不可以进去，说你等我出来，我们回去啊啊。然后他答应了，答应了以后。这个结果是这个他进去了，进去了他这个在外面等，一等过来一队人敲锣打鼓的结婚，就这个娶新娘子啊，这个然后他这一看挺热闹的，跟着后面就走了。这个师爷出来一看啊，人不见了，这赶紧问狱卒说，那个我带进来那个人跑哪去了？他说跟着那个娶亲的队伍走了。这个人一看完蛋了啊！这个赶紧师爷就跑去查，说刚才娶亲的那个去哪里了啊？人家一查说邻村一个猪要生崽子啊，然后送去投胎的啊，这是就他这一想完蛋，这个人肯定是去做猪去了啊，投胎去了。然后这个赶紧就回去，大冬天的赶着个马车到邻村去。啊，去那个一看，家里母猪下了13个小猪崽，是个那个人脸上有个痣，那个猪在脸上就长了那么一个痣，说是你上一辈子怎么样，这一辈子会带着，啊，然后这个他就跟人家说，我听说你家猪下崽了，我买个猪崽回去，人说不可以，这刚下嘛，要吃奶，你哪里可以把这个给我带走了？不干，多少钱都不干。人舍不得嘛，刚下猪崽，最后给了很多银子，说好，你这个走吧，拿去吧，拿去以后这回去赶紧弄这个洗脸盆把那个猪灌死啊，一灌死他那个灵才能出来嘛啊，戳着他的灵啪从天门给他送进去，这人活了，不然就去做猪，这个是要办丧事的。我师父教我功夫的时候净讲故事，很多好故事，你们慢慢来听。啊，这是真的哦，这是他讲的这个活生生的事儿哦，是不是？那么这些，这个我们在处理很多事情的时候，去帮人都是这样帮的。你们，我来新加坡还办了一例，就是我的一个朋友，我刚来新加坡，他家人帮我，我们那个时候刚来中国，从中国来，你们这钱太贵了，1块等于我们5块，我西红柿也舍不得买。什么青菜都舍不得买，为什么？买你仨西红柿，我在中国买一篓子，对吧？那就舍不得吃。结果人家看我这个中国来的，就可怜我，每次买菜就给我送很多菜。那在这儿他不是菜奴啊，都是买的，人家就是可怜一个穷鬼嘛，啊，就这么帮我。这个后来他求我一件事，为什么？他母亲不行了，母亲不行了。当时他是女儿要结婚，女儿结婚呢。让我给选的好日子，你想这个你们这儿办好事不是要1年前订酒席吗？发喜帖，这个现在妈妈这个要不行了，90多岁也该走了，说实在的，那么不行了，这个妈妈一走，这个喜事就不能办了，这不是损失就太大了，这求我帮个忙啊，这我没办法，我就去了这个怡保，去了一趟，一去看，哎。这个没戏了，这是肯定是受到了啊！受到了以后，这怎么办？就下去找地藏王菩萨，哎，就说我来南阳弘道师傅，你看我这给人算了个好日子，结果他忘了算老太太了。现在老太太一走，这个喜事一砸，我这个名气不就大坏了？我这弘道呢，师傅，我找地藏菩萨放赖嘛。不然你怎么能找得动他们帮忙？这个天经地义，人死你受到了吗？地藏菩萨领着我去阎王殿找阎王，啊，这个阎王拿出来一看，说，哦，这家的，这个完了以后说有什么功德吗？所以你们为什么要做功德，要供养上师这些，啊，至少要有一个说辞，对不对？我就把这个买菜这一段经历说了一下，我说我是奉师命来弘道的。然后有这么一档子事儿，人家说打开一看，哦，有记载，说是可以这个给他1个月的天寿，
让他女儿让他孙女把这个婚事办了啊。结果这个我就上来就回来以后我就跟他们家人说不要紧老太太死不了，就是在医院里就是这样的没死没死，这个医生很奇怪怎么还活过来了，但是也不能出院身体太虚弱，结果是20多天死了，不到一个月不到一个月人家就又来找我是事儿是办了，但是这不是走得太快，我这又去问说哦他孙女结婚的时候杀生太多折老太太的手了啊，你这个你们这结婚那么大鱼大肉都现杀鸡鸭什么的鱼的这些螃蟹的这个杀生这个全家人都要跟着背债啊啊，说是不要在婚礼上，当然没有办法你们现在也不都全吃素对吧，最好是找那个做三净的都是从超市买的点那个、不要点活的对吧，那个罪业少一点，特别丧礼丧礼尽量用俗的来办啊，这个就本身他这个已经在阎王殿冤家都来讨债了在那审问着了，你这边扑腾又来一大堆罪恶，说是这个儿孙为他办这个丧礼这个杀了很多众生，这个债又算在他身上了啊，加重他的这个罪业啊，所以是这些东西我们不是在说教，我们是真正在应用，在应用的过程中大家就要重视，所以是这个地魂他进去了以后神识4天后出来，神识有这个死后中阴还有这个法性中阴还有这个转世中阴，有三个阶段，那么今天这个课程我们不能讲，将来专门给大家讲中阴救度再给大家讲啊。那么神识出体以后它有六个通道可以帮助我们活着的人知道亡者去了哪一道，也就是六个门呢，这个从眉心出来的这个地方它这个神识因为它进去体内它有通道进去通道，所以是它从这个眉心这眼睛这走的时候摩擦生热，所以是人凉了整个身体都凉有个地方会热，那就是它的神识走的通道，神识走的通道，那么走在这儿出来的身体都凉这还热，那么升天道了，天有欲界天色界天无色界天啊，那么这个当然大部分是升欲界二重天的多，就是这个倒立天宫的多，在网上你要有很大的功德活着的时候做了大功德主什么的，那么没有48定功夫的不能升色界跟无色界天，修炼人才能去到那个天上啊，这就是天道。那么阿修罗道是从喉这个地方啊，喉这个地方有一个穴嘛啊，说这个地方热，那么他这个喉轮这个地方热他就去了阿修罗道，阿修罗这个有天阿修罗人阿修罗地狱阿修罗鬼身阿修罗啊，那么这个是在分散在各个道中的畜生阿修罗啊，这个将来有很多课是你们很感兴趣慢慢来听。从碳中出来的胆中穴出来的那么去了人道啊，那么从肚脐出来的去了恶鬼道，从二阴大小便出来的这个去了畜生道，从膝盖脚底出来的膝盖也是畜生道，那么起行吧啊，那么这个啊，所以是师父有时候帮人在收你为徒的时候他要加持你要给你把六道门封死啊，所以他用净水给你的膝盖给你的肘点了以后这就不去畜生道了啊，就是师父成圣的人他能够给你去掉三恶道的因啊，再教你怎么做功德修行，所以是这个呢从涌泉穴出体的就去了地狱道啊，说以前的处座，什么叫处座？就是帮人做丧礼的那个主持人，那么他可以用手掌在身体表层探，身体要凉了之后，人刚死不会凉啊，等着神识开始出体啊，
这个时候他就开始全身凉，这气进了以后，有的十几个小时，有的20个小时，20多个会凉，看他神识的这个力量啊。然后那么来探测哪个地方身凉之后他还热，因为不能碰人的身体。人死以后呢，灵龟剥壳，就像乌龟那个壳活着的时候从肉上撕下来，人死的时候是这么痛苦的，三魂分离以后七魄出来，人的肉体神气舍心，他要再回去，活着的时候支撑着你的整个肉体，现在他要从每一个细胞中抽丝剥茧，都要抽到你的心中去，说是这个时候是极度痛苦的，说是不可以去碰他的身体，有的是规定24小时，有的规定48小时，通常神识舍心是4天，就是圆满3天啊。当然这里面很多的不同情况也是不一样的啊，所以是那么这个呢，就是来断定这是六道门。说是你们这边有一个老先生他去世，为什么人的这个主观意识阿赖耶识里面的东西很重要，就是神活着的时候心相续很重要。所以是我去看他父亲的时候，我一探测，当然不用用手，我们有修出身外身的人用神去了解就可以看到，哎，他这个是从膻中出来，老先生90多岁，寿终正寝，没有什么病死的啊，那么阳寿到了，从心门出来了，从膻中出来，这是往生人道的迹象。这个我这朋友他是修这个往生净土法门的，他说让我爸爸去净土去极乐，我说你说了算了。他说你问我爸嘛，你问他要不要去，因为我能跟他沟通。然后我就问老先生说，你孩子让你去极乐世界，去阿弥陀佛那挺好的。他因为老先生活着捐了很多，建了很多寺院，他那个时候做建筑商，建寺院就是几乎不赚钱，等于说干义工的，做了很多功德。他说我不要去。我说那你要去哪？他说我还要来人间。我说你来人间干什么？我来还要做大建筑商。因为他一个很大的建筑公司后来在儿子这一代给干倒闭了，老先生这窝着一个火了，我这是10大建筑商之一，结果儿子给我干败了，我现在要回来再做建筑商证明我还是很厉害啊，他有这个执着。那最后我一看这个，那这是来人道了，我就跟他儿孙讲，我说是老爷子选择这个，他说那不行，还是别来做人。那我就骗老爷子，我说行啊，我说你要去搞建筑商，你知道现在天上需要建筑商，要建宫殿，你去天上好不好？他说那真需要。我说那是天上的，那比人间建搞的建筑工程大多了。这个有的时候要善巧嘛，方便于。老先生好，那我就到天上干个样子给他们看。啊，是不是？哎，我们要戳着他的神识，你的神要进去他的体，带着他的灵。为什么有一个上师的人有福报？就是他可以，如果上师特别修密法呢，他可以在牵使法带着你牵使，他的灵要进去你的身体，带着你的灵，就是你的神识身要从顶门出来，顶门出来的人不入六道，就做解脱道了。啊，是不是这个他叫中阴解脱、中阴救赎里的方法？那么他是没有这个福报，是不是？但是升天还是有福报的，因为他活着做了很多善事。然后最后我就戳着他进去，啊，然后从胸要把他那个神识从喉穿过去到颅脑腔，是不是？他的儿子在旁边看，他的喉结会咕噔动一下，吓死了，已经死了的人。为什么用咕噔噔？哎，师姐，我让他再试啊，这开始热了。原来这热，现在是这个地方开始热了。啊，说是他那小孙子那一年才3岁，就这个晚上做了一个梦，看见爷爷穿着古代的那个官袍，啊，他描述他这个还有个大什么金刚圈儿，不是你们那个古代的蟒袍玉带啊？结果他家人还说，
什么年代，天上人都应该穿我们这种衣服了，还穿什么蟒袍玉带，这小孩子胡说八道。我说你以为天上还像你们搞服装改革啊，对不对？早都穿的不像样了，人家是文绉绉的，人蟒袍玉带，古代的那个衣服啊。所以说这个故事讲给你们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大家要重视怎么帮自己的家人啊，怎么帮自己的家人，说活着的时候要跟他讲这些知识，特别老人要过世之前一定要把死后是怎么回事，怎么会死，你死了以后会什么，特别将来大家学中英救度的时候要把这些道理都搞懂，讲给他们听，让他们去三善道。人死以后不是像大家理解人死就可以就去做人了，很多人怕什么十八年后老子又是一条好汉，头掉了碗大个疤，十八年后我又是一个好汉，对吧？绿林好汉都这样说，那未必。那么这死后是六道轮回，六道轮回是天人阿修罗地狱畜生恶鬼道，这不是我说，这是圣者说。我们在实验中真的有六道，不是假的有六道啊。说是我的师父，当时我跟熊老师修道的时候，刚开始修道啊，那个师父就吓唬我说，你这个家伙你好好修啊。我说不好，不好好修会怎么样？师父说，你将来不好好修像个蚂蚁一样的啊，下辈子可能投生个蚂蚁。我说师父，你说投生大象我还信，你说我做蚂蚁，我这么大个人我怎么可以去做蚂蚁？那怎么装得下蚂蚁，装得下我？师父说，你好好修你就知道了啊，现在知道了。为什么？我们的灵多大？我们的灵多大？头发丝儿的百万分之一。说是我们的灵投胎在蚂蚁身上，蚂蚁身按比例尺是多大？如喜马拉雅山8000米高的大山。说古人说，我们拿入芥子之中不为小，我们的灵啊，拿入芥子之中不为小。当我们的灵住在芥子中的时候，芥子如须弥山，就是喜马拉雅山这么高啊，比例尺啊，百万分之一。你想，说是啊，才知道师父没有吓唬我啊，搞不好不好好修真做蚂蚁去了，你到蚂蚁里你的灵还是那么小。所以大家不要以为人死以后就是人， no， 不是这回事。人死以后六道等着你，你可能做一个细菌，你可能做一个蚂蚁。大家看蚂蚁，蚂蚁觉得活着很有意思，对吧？扛着一个馒头渣跑来跑去的，你们觉得你们活着很有意思是吧？天人看你们跟蚂蚁一样，你们拿着那个东西干嘛跑来跑去的啊？今天跑这儿，明天跑那儿，你们干嘛呢？天人看你们就是这个样子，对不对？无意义的事情。生命多么宝贵，为什么不做解脱道？为什么不走菩提道，自度度人？解脱道是至少自己成阿罗汉，自己成毗湿佛，对吧？那么菩提道去度众生。所以说人死是在六道中轮回的啊。那么天魂地魂什么时间在投胎？说是我们下一世，下一世如果还，我们还拿人来举例子，你还是个人，那么神气舍心，当你的身体这个父母父精母血开始结合这一刹那，你的骨灵就神识身已经投胎了啊，已经投胎，因为他认取这个父母是他的新生父母，神识身已经投胎了。这神识身投胎就是死后的49天之内啊，我们人叫做七，一个七二个七，总共七七49天之内，基本上头2个星期不会投胎。为什么？还在审判你。那么投胎是3个星期之后的事情啊。那么麻烦一点的，你的罪案太多，卷宗太多，是再往后推1个星期啊。再往，他不是光审理这一生的，但是你的无始劫的所有的告你的都摆在这儿了啊，人家来投案的都在这儿了。说是少的他就21天就转世了
啊，多的49天也一定要审理完，不能没完没了。说是地魄，主要是地魄跟神识它是一对的。为什么我们的神识，这个我们活着的时候，我们是以地大而居，人体是由地水火风空五种元素组合的，按照我们中文是金木水火土五种元素组合而成的啊。那么我们以地大而住，所以我们身着重，不能脱地心引力。神识身他死了以后，我们的神识身是以这个风大，所以他会飘，以风大而居，所以他会飘，会有神祖通，没有时空的隔阂。你像我是新移民啊，老家是山东，所以说我在这儿祭祖，会不会要给祖先买飞机票然后订宾馆都不用，没有时空的隔阂，所以是一请他们就到了啊。所以是在哪儿，我们在吉隆坡也有佛堂，也有祭祀堂，就方便全世界的人在哪个地方方便去祭拜，就安立在那里啊。所以是这个呢，大家要知道，这些神识身他要能够着在一个地方，必须以地魂而居。地就是什么土啊，地就是土。所以说当地魄在阎王殿审判的时候，神识也在，它是空性的。说是神识跟地魄一起啊，地魂一起在受审判。那么地魂送到这个转轮殿出来的时候，神识也跟着就投胎了。说地魂跟神识先入的母胎，先入的母胎啊。那么这就是神魂啊，神魂不叫神识，神识加地魂啊，这是投胎的这么一个经过。那么这个时候，母亲父母给的这个人魂也在成长，因为父精母卵结合，他们的各自魂远遇的一个心魂，你体内的人魂也在成长。什么时间你会出体呢？天魂入体的时候，胎元天魂入体的时候，要入体了，你的这个婴儿身从母亲的子宫开始出体了。一旦出体以后，这个顶门这个四门这个地方会跳动，这个时候口一张啊，好了，这个天魂入体。如果天魂不入体，就是什么，你的魂魄不全，这个时候是痴呆儿，因为你的这个天魂没跟来啊，天魂没跟来。所以这些就会导致现在的抑郁症躁狂症这些。那么因为这个，我们所以是古代，那么七魄是在你这个开始五脏成型之后到出体，这个时候不稳定，它非得要落了地以后接了地气，七魄才在49天之内才稳定。说这就是魂魄比聚。那么我们通常要坐月子30天不能出去，女性为了这个照顾孩子，是不是孕妇也不出去，这个孩子也不可以出去，目的是安魂安魄啊。什么时间可以出去？过百天或者是45天之后，那么可以带孩子出去了啊。那么通常是古代是过百天3个月啊，100天然后孩子可以见外人了。所以这些都是生命实相。但今天我在德国看着一个孕妇出院，老公也不去接她，弄了个篓子啊，篮子提着帘晃悠晃悠就出院了，还是留下很多后遗症。西方人不坐月子，然后留下很多后遗症啊。这个东方人嫁到西方很辛苦，她要坐月子，婆婆骂她，不懂这些东方的，这些是依生命实相做的，不是偷懒非得坐月子。哎，这个话就说多了。所以说这是什么？魂魄入体，魂魄比聚乃为人，他带着你前生前世的东西，天魂地魂啊，神识带着你前生前世的东西，这个时候你为新的生命体。当然也可能变成动物身啊，也可能变成这个到地狱到什么去受生。所以说这个是六道一个轮回。那这是人的死啊，人的死和人的这个再生啊。
那么值得提的一个是横死众生。横死众生在佛经中几部大经都提到横死啊，横死。横死是什么？就是非时而死，就是他不到死的时候的死的。空难，这个水灾、火灾这些灾难死的啊，撞车啊、车祸等等。现在横死的种类特别多啊，那么跳楼死的，古代是上吊死的啊，古代没有楼嘛，就上吊死啊。这种这个他们死后在49天之内不能够转世啊，不能够转世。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身上带着阳气啊，他没有把自己的阳气消耗尽。地府呢是阎王殿，它是在地底下的阴殿啊，阴殿。说是那么这个好像油锅，大家知道如果底上水会什么爆炸啊，那么你这个一个阳的带着阳气的人下到地府，地府会怎么样？就像油锅一样叉就炸裂，说是他不让这个有生气的人进去啊，那么这个他就不能够去受审，他就不能够转世。那么根据我们这个经典记载和师父们的传承，他是在阴阳间的一个空当里面生存，因为他不能入阴，也不能回到阳世间来啊。那么属于他在阴阳界这个中间的夹缝生存。那么在这里面又没有管理者，说是基本上是恶鬼当家，就是黑社会老大说了算，没有这个正义，没有这个警察，所以是他们在那个是恶鬼当家，他们很辛苦。另外呢，神识身这个中阴身，他每7天横死了，他要再死一次啊，他跟这个寿终正寝的这个众生7天一变中阴身不同啊，他这个是7天再死一次啊，再死一次。所以他这个怨上加怨，就变成怨恨之鬼，说是这些在人间他就作祟啊。这个前两天我接到吉隆坡的一个学生打来电话啊，打来电话，这个他之前家里有东西我把他清宅镇宅了啊，这个最近又开始闹鬼了。为什么？这个空调刚才是他在按对吧，才能打开，他家的空调不用人按，咚自己就开了啊，你一关上他咚又给你开了，这就是当场关上他咚自己就开了，去找那个电工来哪都没有问题。后来我说不对，你这家我已经清了，不可能再有东西进得来。我说你最近跑哪里去了？我最近没去哪里啊，我最近就去了一个地方去学习了，那个是个中医师，然后这个只是教我们治病啊什么。我说怎么治病？他说不是道场，因为他知道我是告诉邪灵道场都不要去啊，他说不是道场，就是一个中医师，又是个大学教授。我说怎么怎么样？我说不对，你再说。他说他们搞家族排列的，然后你这个家族排列是悟灵道主的一个东西，你们不要去乱搞啊！很多人喜欢去啊，很准呐、啊。家族排列就是一会儿你当爸爸，那个当你母亲，那个当儿子，那个哎，一家人在一块儿搞那个调动前世的东西，那大部分是阴灵主场，很准。说你家里的事儿怎么样，弄得你哭闹的，这是阴灵主场。啊，那么并且那个人还有点藏传，在西藏还学了点东西，又搞香供，啊，结果他就把那些东西跑弄到他家里去了，啊，就搞烟供。我说你胆子大得很，我都不敢搞烟供，你还搞烟供？你烟供你如果不解戒，你不那个，你这个那些动物灵，它很多是恶鬼，啊，或者是人鬼死了以后横死的众生，它是恶鬼。说你请他来，好心请他来，他赖着在你家不走，你会怎么样啊？对不对？你是好心请他来受点香，他赖着不走，今天来一个不走，明天来一个不走啊。那特别那些刚刚横死的众生，他被车撞死，被什么，哎，他带着魄来的啊，他不单他的那个地魄神识，还带着自己的七魄，因为七魄要49天才散，
这个他就遥控的动你家里所有的电器啊，弄得你的东西嘎嘎响啊，因为他这个不舒服，他就弄得你这种，我调过好几例，是不是？大家要知道，要知道，那么这些是真的。横死众生他很辛苦，他求高人帮他。我们这个所谓的超度，度什么？主要是度这个，度这个道的众生啊。怎么去度他？有两种方法，一种是增阳送往生，一种是泄阳消阳送阴府，就是去送到地藏殿，送到这个阎王殿去审判，按照下一世的生命轨迹去完成。如果没有人帮他们，他们什么时间才可以投胎呢？要把阳气消干了，这个是一个很漫长的时间啊，有的是几百年，有的是要几千年都难以消啊。古代的厉鬼啊，我们也处理过啊，那都有上千年的啊，上千年的。所以不是说多长时间他就，因为他有口怨气，越来越怨恨，越来越怨恨，这口气不消，他永远不能接受超度的啊。所以是增阳送入法，这个家人给他做功德，然后可以送他去转世啊，增阳直接去到三善道或者到这个净土世界，他过去有求净土的愿，要他有这个愿就可以送入啊。那这个家人要给他做功德。另外的超度是超度我们的亲人堕三恶道，刚才说死后这个，如果活着你不认可有今有三世，过去世现在世未来世，你活着你不相信因果，活着你不知道有六道众生生，这个死了以后你就没有一个强烈的愿望去人天转世，这是指的人天乘佛教。你没有这个，就好像你从我的教室出去，你回家还是去商场还是去哪，你漫无目的，你东一头西一头，那你就很容易根据过去世的这个叫异数因果，大部分恶业先成熟，就去三恶道了。说是要劝家人有这个认知，三世的认知，有过去世现在世未来世，有六道，你死了未必是人啊，是不是？那么有因果，所以说我们要成熟人的这个因果，下一世做因人，下一世做天，享天人福报，那么我们必须什么？做十善业道，不杀盗淫妄酒，不坑蒙拐骗偷，这是基本你生这个十善业道，你生天生人的一个基本的做法。那这个就是活着的时候一个兴趣，兴趣就是去做人，兴趣就是做天，是不是？你做天人做人有这个兴趣你才会去，不是吗？你有这个兴趣听老师的课不才来了吗？那些没有兴趣的人他不会听我的课啊，是你只是有这个兴趣，所以他叫人天善趣，趣就是趋向这个地方。说我们什么时间开始帮家人？家人都还活着的时候要开始帮他们了啊，经常跟他放放老师讲的这个这些道理，经常熏染他们，让他慢慢慢慢他就信了，信了他就是走在人间正道上面。释迦牟尼说八正道是人间正道的基础，如果你连三世因果不信，连六道轮回不信，你这个不是人间正道。你不要以为你是在人间走正道，那个叫人间邪道，盲无目的，将来死后基本上是去三恶道的。所以说我们超度，另一个超度除了八难横死众生，我们还超度三恶道众生啊，叫八难众生啊，八难众生。这个八难众生有没有超度案例呢？所以说我就用地藏经里面一个案例啊，这个地藏经里的案例是谁的案例呢？地藏菩萨有一世还没成菩萨的时候，他的母亲啊，度他母亲的案例。地藏菩萨有一世他的母亲呢，然后不信因果，
就刚才说不信因果，不信三世，不信这个有六道轮回，甚至死后这个圣女她要知道自己的母亲去了哪儿啊，就去这个供这个觉化定如来，那个是觉化定如来，现在我们是释迦牟尼佛啊。供了以后，这个他就回去，然后入定的时候，他就去了地狱啊，去了地狱，然后去找他母亲去了哪儿啊？是不是？这是这个无毒鬼王跟这个他的一个对话啊。所以说无毒答曰：“此时阎浮提造恶众生，心死之者，经49天日后，无人祭祀，未作功德，救罢苦难，生时又无善因，当居本业所感地狱，自然先渡此海。”就是那个大海翻腾着恶水，很多众生淹没在里面。这个圣女问无毒答：“这些人是怎么来到这里的？”啊，所以是49天，这个要超度他们啊。49天后，如果我们的亲人是转世了，但是堕在恶道里，如果后人不再帮他们，他们就在那地狱里受苦啊。不是说49天后就没事了啊。说是古代为什么设梁王宝忏、慈悲水忏，这个定期的。大的这个社团组织都做这个超度法会啊，就是帮助大家超度自己今生父母、过去七世父母、无始劫的有缘众生啊，那么从恶道中出来，是不是？那么为做功德啊，要做功德就把苦难啊，是不是？海东10万由旬又有遗海，其苦被此彼海之东又有遗海，其苦复倍，三业恶因之所招感，共号业海啊，有三处大海。圣女又问鬼王无毒曰：“地狱何在？”无毒答曰：“三海之内是大地狱，其数百千，各个差别，所谓大者具有18，次有500，苦毒无量，次有1000，以无量苦。”圣女又问大鬼王曰：“我母死来未久，不知魂神当至何去？”刚才说的魂神啊，魂神，这个神使是主宰啊，神使堕地狱，然后地魂和天魂跟着，因为每生每世都要跟着，都去受苦，叫魂神。魂神不是光有一个神使，也不是光有一个魂魄啊，说是当至何去？鬼王问圣女曰：“菩萨之母再生喜何行业？”圣女答曰：“我母邪见啊。”我们今天了不得，几乎没有正见。正见刚才老师讲的八正道的正见是信三世因果，信六道轮回啊，信这个六道众生是可以循环，我们不是死了只能做人的。说是我母邪见，积毁三宝，佛法僧为三宝，道经师为三宝，这是你内在的三宝啊。然后奢获展现，选又不尽啊，这就是很典型，就是我们这些人啊。然后一会儿信一会儿不信的啊，然后死孙日浅，未知生处。五毒问曰：“菩萨之母姓氏何等？”圣母答曰：“我父我母居婆罗门种，父号施罗善现，母号月地利。”五毒合掌起菩萨曰：“愿圣者却返本处，无智忧异悲恋月地利罪女升天以来，经今3日，也就三天前升天的啊，说是云城孝顺之子，为母舍供修复，不使觉化定自在王如来塔寺，非为菩萨之母，得脱地狱，应是无间罪人。此日习得受乐，居同生气。”鬼王言毕，合掌而退。这是因为这个婆罗门女啊，把母亲留下的遗产全部变卖了，
变卖了换成的金银珠宝去供养觉华定如来的塔寺啊，然后获得的福报，不但母亲得救度了，和母亲一起受苦的罪人也都升天了，也都升天了。所以超度是超哪里？不是说49天就完事了，不是转世就完事了啊，转世之后如果在三恶道，那你要赶紧帮他们。这就像知道自己的亲人在监狱里受苦，偶尔要去看看他们，送点好吃的慰问一下，看看他们是怎么回事啊，一样的一个道理啊。所以婆罗门女寻入梦归，悟此事也，便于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塔像之前立弘誓愿，愿我尽未来劫应有罪苦众生广舌方便，时令解脱。这个在这个超度亡灵这个方面，我们特别要仰仗神明啊，仰仗神明。这个其中愿力最大的就是地藏王菩萨啊，地藏王菩萨。所以是我们真正要帮过世的人做亡灵超度，一定要恭敬皈依地藏王菩萨。那么这个包括我们做法会，每次啊，我们在念弥陀超度真言的时候，弥陀圣号的时候，有灵感的有灵觉的人，他会觉得地上会冒凉气儿，刚刚还热得受不了，突然地上冒一个凉气上来，那是什么？那就是地藏王菩萨打开地狱门，释放那些有缘众生上来接受超度啊。我们先度的天上的，再度人道的，再度畜生道，再度恶鬼道的，最后凉气冒上地狱道众生，有缘的得度。所以说为什么让大家去做法会，参加法会，做功德主？功德主不光是写自己的过去冤亲债主或者亡灵的一些牌，而是真正捐赠钱给道场啊，捐钱给道场，就是你拿去用好了，你点灯也好，你拿去养员工也好。为什么？你有员工才叫道场，是不是？你这个地方的人不做工，哪有什么道场？道场就变成假的了啊！有人才有道场。说是大家一个人供养一点，就可以养很多为道场服务的人啊，他们也有儿女，他也需要养家糊口，敬仰爹娘，是不是？说是这个世界都要花钱的。说是这个就叫功德，做功德。不是说我只是为自己的父母，为自己的亲人写个牌位啊，说是这个叫供养道场。比方说我们这个在新加坡，待会儿大家有时间还可以去我们的大佛堂，这个里面设有地藏殿和观音殿。这个大乘佛教标准配置，大雄宝殿一定要配地藏殿和观音殿。地藏殿在我们人间设立的，安理了地藏菩萨的化身，先要安一个庄严的佛像，地藏像，然后再请地藏分灵安住在这个佛像上面。那我们在给这个佛像开光的时候很有意思，这个其他诸佛菩萨都是从天上请下来的，请地藏我去天上找不到啊，后来才想，哎，不对呀，地藏说他在下面啊，他我不如不下地狱，谁地还他说他不在天上，哎，下去找到他了啊，在祷告，哎，说是人间有人要供你老人家的这个像身，这是分灵。你看地藏菩萨本愿经里面的分灵，在全世界的啊多个世界的无量化身啊，只要有佛像要开光，开光它就是它的分身啊，请到他才能跟他的地府里的宫殿连接。你请他办事，在人间的地藏殿请就办得了，同时这也是他的宫殿，因为他是化身宫殿，说在那儿办49天的亡灵超度啊，设这个超度牌位啊，常年超度牌位，利益都很大，因为有地藏在就有护法在啊，你去祈求去祈请就很灵。所以我们也鼓励大家捐钱供佛像，因为那个佛像是买来的，不是人家送来的，
啊，那也要花钱。那你不要你整个都拿去供了，你捐一点钱，算我这个买佛像添了一点力供养。这包括我们吉隆坡都有这个地藏，都是很庄严的，那是台湾制造的佛像，不是随便的一个便宜的东西。说这都给大家做功德的，我们买得起，我们都早都付完钱了，当然买得起。但是你买得起完了，你供养是你的功德，对不对？你分走的功德啊，不是说我们买不起非得大家掏钱我们才买得起一个佛像，不是这个道理。是有了你要不要做一点功德，你沾你分一点功德，你有它你供养它了吗？因为你家里弄那么个大个地方到哪去弄，让你弄个地藏像摆在家里你还怕招鬼有些人说误导说，哎，你家里不能摆地藏像，然后你不能放地藏经，你也不能在家念地藏经。我说为什么？谁说的？但是那人家说一念那个鬼就来了我说胡说八道什么？那地藏身边跟着多少护法，包括天龙八部这个地神，什么监牢地神、阎王什么，这些都是他的大护法，那谁可以到你家里胡作非为啊？但是你那个地藏像开光了没有，这个是个问题。他有没有分灵？有分灵他就护法就在，就像咱们的总理走到哪里，那他的卫兵不都跟上了，哪里是他一个孤家寡人呢、啊？对不对？一个佛菩萨出现，那天上地上到处都是护法啊，哪里会有人到你家里去闹你啊？那你是没有开光，没设如法设成地藏宫殿啊？这个有，为什么？我们今天这个到末法时期啊，我师父之前是不太喜欢逛这些寺庙的，原来我不懂。反正我就是知道去逛了很累，以前是不懂，现在知道了。为什么？大部分地藏殿都没有分灵，地藏菩萨的分灵都没有来。不是说你弄个像往那一摆，地藏就上去了。说是人家说我们拜木头、拜石头、拜金属、拜偶像是有道理的。那古代是要开光的，开那光就像你个肉体，你要有灵魂你才是活的，对不对？你如果是有这个肉体没灵魂，是不个死尸，死尸你摆在家里多吓人呢、啊、对不对？那你佛菩萨的像不管它是什么铜还是玉还是什么木头做的，那你要分灵，请地藏的分灵，它就是活的，里面有灵啊。诸佛菩萨没魂魄了，因为他已经无魂，把魂魄都净化了嘛，都透明了嘛，我刚才说都透明了，里面没有黑白子了，所以他没有魂魄的啊。所以是这个要分灵，你在家里诵地藏经有功德，不用害怕。没有分灵不要随便供养啊。为什么？不是地藏要害你，是那些食香的动物会去吃你供养的像，久了他会把那个像身做成他的宅子，住在那儿不走了。那你家里不是供了个地藏菩萨，可能供那个动物灵体，还是个恶鬼啊？那他就作用你啊，那就出坏事了啊！所以是这个大家要重视啊。我们这个活着的人，这个在人死，我们的这个亲友死后，要做一些事情来帮助他们啊，不是刚去世才需要帮助啊，这个转世的也希望他们去三善道，不再堕这个三恶道。那么还有是什么？婴灵超度啊，婴灵超度。婴灵是你没看见的生命体，但是实际刚才讲神是入体，是在父精母卵结合的时候，他的神识已经在了，他的魄，他的魂已经有两魂在体内了啊，只是因为他还没有出体，但是他是活的生命体，活的生命体，他有神识，他就有思维。就好像你现在杀一个活人，他会不会恨你？他恨死你。那他既然他有神识，他是活的，你杀了他，你堕胎，用药、用手术各种方法杀了他，他会不会怨恨你？怨恨，怨恨还不是一般的恨，为什么？他是跟你有缘来的，善缘来的，你结果还把他弄死了，你看这个怨恨，
他怨恨一个是弄得你身体不好，他跟着你，因为这个鬼他也在长啊，啊，他一岁了两岁了，你让他出生他一岁两岁了，你现在没让他出生他也是一岁两岁了，但是永远长不大，一个小鬼身嘛，啊，他就怨恨你，还怨恨你的现在的儿女，为什么？爸妈为什么让你活着？为什么没让我活着？就是你的儿女都健康有问题呀，事业不顺利呀，所以这个要重视，我们要忏悔啊。所以说大家要知道，这个婴灵一定要当成自己的亲人过世一样去对待的，帮助他们，否则他也是横死道，横死道啊！不要不重视啊！不要不重视，直到他这口怨气走了，好了，他就可以被。这段缘就了了。这个刚才也提到了，就入土为安。那么我们新加坡目前没有这个条件，所以大家选一个好的骨灰位给自己的亲人，这是必须的。那么至于说你们今天听个有美国有什么马来西亚有各国家的，如果你们的政策许可，一定要入土为安，就不要烧这个尸体。啊，不要烧这个尸体，整体的这个下葬。实际上人家基督教天主教，你们去传统的地方啊，去这个老欧洲走一走啊，美国还没这么庄重，老欧洲他们建的这个墓园，基督教天主教的墓园都是用最好的大理石，黑的大理石，白的大理石，玉石做的墓葬。为什么？他们重视要什么复活嘛，没有丢身体的。今天的什么先进派的基督教徒，什么大张旗鼓的宣传这些抛挫骨扬灰的方法，实际上都是邪魔歪道，这都不符合原始耶稣的本意啊，耶稣的本意。虽然我们这个肉体是一个壳，但是这个肉体里面的那个灵光不收回，就一直要让它保存好啊，这是妥善安置好自己先人的灵骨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所以大家懂了这个道理，不要听人家讲。前两天美国也是有个人把他这个哥哥过世，把尸体也是弄成骨灰撒到大海了，后来他一个亲人又过世了，他那个撒了以后他很多事情出现，他这个就不太敢，就征求我的意见，我说千万别撒。结果呢没用，因为不是他儿女说我爸当时已经立下誓愿了要让我们撒到大海，我不听他的这多不好，所以又撒了，这太可怕了，这是个教育跟不上去。所以大家要积极的参与到恢复实相教育，生命实相教育的行列中间去，借你们的嘴去帮助更多的人死后入土为安，死后得安宁啊，那么这是莫大的功德，不要抛了骨灰再来想办法啊。那么至于死后为什么要祭祀49天，是因为我们有个七魄，七魄呢它是要经过，它本身是我们这一世后天有了形体以后生成的东西，说是这个死后它要还归尘，叫尘归尘土归土，它要还归尘土，49天以后它会分解成这个地球的物质，地水火风风的物质还归大地。但是它没有这个消散之前，它要享受祭祀啊，就是它要吃东西喝东西，就像活着的时候一样啊，是不是？那么这个就叫49天的祭祀要完成啊。那么当然今天家里很复杂啊，夫妻也是不一样的信仰，孩子也不一样的信仰，你在家里搞49天给亡灵的祭祀啊，安神主牌都是一件很难的事。基于这个，说我们提供服务就是在这儿帮助大家，可以帮助亡灵做49天的祭祀啊，有香火有吃的，那么劝他们这个修炼啊，然后包括这个祭祀堂叫万幸祠堂啊，我们都有这种服务。再就是为什么要烧金银纸啊？这个很多人现在说
这个佛教都不主张烧金纸，这是来自台湾，来自台湾，啊，说是污染环境，啊，这个烧金纸没有用，为什么？我们亲人死了都上极乐世界，要金纸干什么？胡说八道什么？人一死就叫往生西方极乐，这往生西方极乐多难啊！那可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那没往生的去哪儿了？没往生的，他有个人魂，在这个骨灰上面，在尸骨上面，他这个叫心相续。你活着你要花钱吧，活着你要吃东西吧，活着要穿衣吧。哦，你死后如果心相续，还有念头，要不要吃东西？要不要花钱？要不要穿衣？哦，需要，需要谁给他？活着的人烧给他。为什么？这个叫能量守恒，物质不变。我们把金纸银纸烧了，你花了10块50块多少100块买的几千万的啊，那个钞票随便印嘛，烧了，烧了去哪儿了？这个有化成无了，化成能量了，能量可以转世，你想给谁他就收到了，收到他那儿又变成他需要的东西了。你烧的金子它变成金砖了，烧的银纸变成银砖了，烧的冥币它变成现金了。说是我这儿经常收到人家的投诉，说是你让我的亲人烧一点小的钞票来，因为他们没办法兑换，现在拿一张都是几千亿几万亿，人类这拼命的印，百元的都没有了，10元的更没有了，这个就像百万英镑一样，人家没办法给你兑换啊，有这种事情。所以大家要知道这个是什么，大家不要听人家讲，你要认知实相，你的认知是什么？老师告诉你，这是有化无，无化有，能量守恒，物质不灭。你在这面烧了，他那边收到了，他受用了。所以说我们有各种各样的礼包，中元节烧给亲人，一箱一包烧给亲人啊，来供养他们。那么我们这么多亲人烧得起吗？烧不起。说我们又用化纸这个作义，得作义，一化十，十化百，百化千，千化千千万，度尽众生始成佛，把一个香化成千千万，不但给自己的亲人，还给那些孤魂野鬼也送一些啊，这个好用啊，是不是？这是实心话，大家要重视。那么燃灯点蜡烛这个很重要，人死以后他在整个入到阴间或者在阴间走路生活的时候，或者是将来做了这个幽精守尸鬼以后，他需要光明。需要光明怎么来的？说是照样是一个此世界把它有形的东西化成无的东西，化成能量以后，在那个地方他在需要的时候他转换过来。说我们死后整个49天的投胎过程中需要长明灯啊，有条件的要给自己的亲人用油灯点一盏长明灯。老师，我们有用电灯，电灯不好用啊，电灯它变成热能了，它不能转到阴间去。那你烧，你点蜡烛是因为把那个蜡烧掉了啊，你点油灯是把那个油烧掉了，烧掉它转成那个世界的油，转成那个世界的蜡了，这个管用啊。点电灯那边没有发电厂，它不能转换啊，说没有用。说是重视这个古代传承的，要用这种幽冥的光，不要用这种炙热的光啊，炙热的光对他们是有伤害的，这是燃灯。另外呢，大家要重视四大祭祀日。四大祭祀日呢，不单我们要帮祖先超度，还要祭祀啊，这就是古代留下的这个孝道的这个让我们尽孝道和帮助啊历代祖先的这个秘密啊。那么四大祭祀日，清明、中元节，这下个月马上要到了啊，清明、中元节、重阳日啊，就是九九重阳节、冬至日啊，这是四大祭祀日。我们在最近研究的过程中发现还有一个祭祀日是端午节。端午节的祭祀5天是带着自己的
七世父母和所有有缘众生回家，回自己的心，回到自己的那个真正的一真法界那个家啊。这个关于这个我们在这个端午节里有一些讲话，大家可以去再听。再一个重视是什么？大家因为现在我们到这个年龄啊，这个很多我们的叔叔辈啊，这个阿姨辈啊，也都到了要走的年龄了啊，是不是？怎么办这个丧事？自己要学一点这方面的知识。那么要重视在死前引导，就是他还没有死，已经医生说快不行了，这个时候的引导啊，引导什么？就是要让他们知道有六道轮回。如果是有佛教信仰的，要教他念佛法啊，持名念佛啊。那么因为这个时候他人已经昏昏，但是他的神识不昏啊。那么现在还有个条件，就是放念佛机啊，就是你自己没有时间老在他耳边念，用这个念佛机放药师佛的名号，放阿弥陀佛的名号啊，那么劝他这个往生极乐世界，发这个愿，因为不发愿他去不了啊。那么即便你放这个名号，他也去不了极乐世界，但是我们在地藏经中看到，一旦亡灵在生前一句佛号入耳，消无量劫重罪，就是你帮他消了大量的业，还了大量的债，是不是？这个活着的时候帮助亲人很重要啊。有的人说他没有信仰，人家信基督教什么，好，那就是放耶稣基督的东西，他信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也会用他的光来帮助亡者，不必要只是我们人家信耶稣，全家信耶稣，你在那放佛号，你欠揍不欠揍啊？是不要那么执着啊，这个只有佛能救人，那耶稣谁跟你讲的？耶稣也是圣者，对不对？他是伊斯兰的，你放伊斯兰的那些祷告，那些忏悔文，对不对？就是这样，他的神识不明，然后死的时候都可以去天国啊。那么所以说我们这些认生命实相者心胸是广大的，不要拿自己的宗教去套人家，去障碍人家，这是一个错误的一个念头啊！一定要尊重人家的信仰，用人家的信仰去帮助人家啊！所以是这个是很重要啊。那么再就是这个亡灵刚过世的时候，请人办这个啊，这个叫往生助念啊，往生助。我们新加坡很多助念坛，其他国家也有些净土往生助念。那么因为他这个神识四天之内不死，说是他是可以听闻的，听闻的，一旦入心了，他发愿往生就帮到他了啊，说这是有用的。但是需要这个持佛号者持对，就是要在心中念佛入心的人，因为他死了以后不是他的耳根什么这些都不行了，但是他的心不昧，就是自己的灵魂的那个灵根儿灵心是不昧的，这是它是金刚的不生灭的嘛，是不是？如果念佛人能用心念佛，跟他的心沟通，这就可以沟通上去了啊。这个真正的能够帮他消业障，这是一个。再一个，他有愿力去极乐世界，你可以帮他助力送他去啊。那这个是在中阴这个救度里面，将来我会给大家细讲，在这儿我们就不细讲了。但是这个很重要啊，很重要。父母往生一百天，我们会到坟墓前祭拜，这是我们身为孩子的可以做些什么？这个刚才说了，往生一百天，如果是正常的寿终正寝啊过世的，那么这个已经应该就转世投胎了。转世投胎，你也不知道他是去了三善道还是三恶道。那你当成他去了哪儿办理啊？三恶道办理，都烧金纸银纸给他啊，那带个念佛机在这个他的坟前给他念佛一段时间听啊。再就是家里设这个祭祀牌啊，这个
通常我们的这个祭祀堂里面都会把亡者放在那儿，在那儿放佛号给他，因为帮他从三恶道怎么样，处理去三恶道。所以不要光烧金纸银纸，我们传统的这个帮亲人就是烧的金纸银纸完事了。那么我们懂得的人要帮他们从三恶道升到三善道去啊，这是很重要的啊。那当然这个你要去祭拜的话，你像这个水果啊啊这些饭呢，生前他爱吃什么呀，因为他还有个幽精在嘛啊，所以说这些都要如法。这个一个口诀就是视死者如视生，什么意思？就当他活着你去看他，他去你这个好几年不回爹妈那儿，总得给点钱吧，对吧？那就烧点金纸银纸，对吧？那么总得送点吃的吧，买点水果点心，生前他爱吃的东西啊。那么喜欢抽烟的给他送包烟，喜欢喝酒的弄瓶酒，对吧？那这个就视死者如视生，按照这个方法去做。还有可以如何做我们子孙能提升目前生活水平，我们这个让过世的先人特别九族能过得好，我们才会好。为什么？这个叫量子纠缠，我们身上有历代祖先的 DNA， 包括过去七世父母的 DNA， 说是他们可以跨越时空随时随地跟我们连通，他们不好自然就影响到我们心神不定啊。说是他是希望我们好，那么我们如果懂得祭祀之道，这个孝道尽得好，你会获得列祖列宗的帮助。怎么个帮助法？我可以举个例子啊，你我们九族中有一个祖先他是活在唐朝的啊，我们在唐朝也活过，那么你今生有一个家伙就是跟你过不去，结果你发现那一段姻缘就是在唐朝你得罪他了啊，他也跟着到你身边来给你捣蛋了，所以这个时候你求谁去帮忙啊？啊，你回到你对着这个祖先的祭祀牌去祷告，祷告请祖先来帮助化解这段因果。为什么？可能唐朝的时候你的祖先有一个是当宰相的呢，对不对？他在唐朝的时候横着去找那个家伙在唐朝时期的东西啊，他也有祖先嘛，大家商量商量，我那个儿孙转世了，现在在新加坡呢，你那个儿孙也是转世了，你跟他祷个祷个，不要再弄他缠啊。他一看，哦，这当朝宰相求我，那我不得帮他啊，这事不就很好解决？就像你现在有个事搞不定，你找咱们李显龙总理，他就一个电话啥事都搞定了，不是吗？这是我们有智慧的人，我们为什么要如法祭祀自己的九族啊？你像我有时候遇到很难缠的一些邪灵跟我打斗，我就请我的老祖先，请谁啊？张道陵祖师啊，我姓张啊，哎，我就请他来啊，好用啊，呵呵，有纠缠嘛，张姓啊。所以是大家要知道，你要你姓什么，你可能祖上也出个神仙，你求他，你回去翻翻史书，看看你姓什么，祖上什么撒真人，对不对啊？这个吕洞宾吕先祖，你姓什么都可以找到一个成神仙的，你求他有用啊，你跟他有连接，量子纠缠。所以大家要懂得这个孝道祭祀，你要这生好，你千万让九族都好，他们都在消业障，你这就没业障了，你做点好事都回向给他们，他那就到你这就变成金山银山了，山变成大山一样的山了。这是有智慧的人这样做，不相信不去做，没智慧嘛，你就只能难受了啊。所以是我们懂了这些实相，我们就懂了方法去做，如法去做，你就受益了吗？对不对？我们如何确定知道我们一世的亲人是否有往生到好的三善道啊？这个你自己好好修正，当你的心真修到定力的时候，
到正什么他的时候，你是可以知道的，可以知道的。你现在是凡夫，不能知道啊。再一个，我们最近在这个教大家身外身的修法啊，陪练元神法，说是有的时候元神真正陪练成功的人也会知道。那么怎么跟元神沟通？你们中间有陪练元神的啊？好，我想知道我爷爷转世到哪里去了，啊，就请元神去查。元神查要告诉你啊，你这个笨家伙又不懂，对不对？好，这是地面，这地面下去三恶道啊，这个啊，地面上面是畜生道，然后下面一层是恶鬼道，再下面一层是什么？哎，地狱道。说是你就问自己的元神，说我的祖先是不是在三恶道啊？爷爷是不是在三恶道啊？畜生道没有，哎，恶鬼道没有，地狱道没有啊？再往上那是阿修罗道啊，有可能啊。那人道，哎，在人道转世了啊，在阿天道可以认可的啊，所以都有方法的，都有方法的啊。但是你要好好修炼。你做一大凡夫，你只好问人家修炼者才能知道啊，才能知道。所以有一些这个同修来问我，但是不要全来问我啊，这是一个不太重要的事情，我没有太多的时间，每一个来问问你，拿了一大堆名单我这个给你看，你这些人都去哪一道了，这是没有必要的事儿。你就这当上他在三恶道好好帮他好了啊，反正你做的功德总是会有成倍的回报嘛，啊，你就是他在三山道你也给他增福增寿了呀，对不对？他也收得到啊，啊，总比不做好啊，啊，所以是这个要修炼是可以这个知道的啊，可以，但是这个要浪费神力和浪费功夫，说是不主张大家随便去问这个事儿。外在的黑白无常和体内的黑白无常有什么关系？这个讲了，我们这个基因 DNA 中间它镶嵌的是三种粒子，一种是透明的啊，一种是黑的，一种白的，这个中心都是透明的，只是外层染黑外层染白啊，所以我们是去要用光来把外层的染去掉，把黑白去掉，黑白去掉都变成透明子了，你的身就是无量光了，无量光了就没有黑白无常这种相吸性了，同类性了，所以它没办法勾你了，那你就自从物质这个方面来讲，你才得到了净身净明的身体，然后去了解脱道，就是不再六道轮回了，否则你的善多白子多升天，黑子多下三恶道啊，这就是黑白无常。所以是那么人体因为有黑白子，所以外在有黑白无常，所以是所有的堕落和升天不是有一个神明决定规定你去哪里的，所以你们不要搞迷信去行贿受贿，把黑白无常行贿受贿不来勾我，那黑白无常那就要被打地狱了，为什么？他渎职啊，对不对？该勾的他没勾啊，说这些都是邪门外道啊，是他一定要称职，他一定会来勾你。那么谁决定你下地狱，谁决定你升天呢？都不是这些法官判官的事儿，都是什么？你自己自作自受啊，自己自作自受。所以是从自己的自修自证，不要走旁门左道行贿受贿这些方法，说不要随便去那些大爷伯二爷伯庙去拜，没用。为什么？他不敢受你的贿啊，结果你弄一些东西都给那些鸡童拿走了啊，你是花了钱没办成事儿，你多冤枉啊。好好修炼，释放自己的黑子白子变成透明子，就是没有六道往生的六道转世的这种因了，他就不会得这个果。更换器官与魂魄有什么关系？气魄这个移植啊，这个器官移植是有关系的，但是这个因为我们体内五脏器官移植，五脏里面都有神啊，神就有神识啊，影响你的六根，影响你的神识，也就是你的思维判断，
这个是已经不是什么秘密了，西方很多移植心脏的人结果性情大变，心神为主，他是体内所有神的君王，就像皇帝一样啊。所以是那么有一个人，这个生前他这个啊，不是生前，他这个之前他是很讨厌吃这些麦当劳什么 KFC 的垃圾食物的，结果他换了个心脏以后不吃不行，馋得慌。后来他就去秘密调查，哎，这个死的人给他心脏，这个人他前生最爱好的就是这个吃垃圾食物啊，他由不得自己，但心神变了。所以他为什么这个在现在的器官移植有一个抗拒啊，就是排斥，排斥，它是主要是神的排斥，就是你等于说原来我们心肝脾肾肺是一群兄弟，现在突然换了个人，我们不要你，你走啊，它是这个道理。举个例子是这个，说是这个你要懂得，它有神识，神识在里面。那么神识不宁，五脏不宁，魂魄就不宁啊，七魄也不太安啊。所以这个通常我们叫要来调魂神啊，就是这种人除了接受医学的治疗之外，要来调魂神，魂神啊。那么这个是要重视的啊，重视的。天魂地魂是什么时候产生的？这是在你第一生产生的啊。我们虽然在地球，这是一个欲界世界，在色界也有地，色界有不同的天嘛，就有地啊。相对内从相对我们它是在天上，相对色界，比方说色界第一重天，那么它也有天，它那个就变成地了，它也有天魂地魂啊。所以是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第一次生命啊，第一次生命。那你可能不是个人，也可能是个人，那个时候这个天魂地魂就一致啊，这个天地啊，这个阴云交合，阴阳碰撞生成的光，就是你的第一个生命体，那个时候就跟上你了。人死后灵去了哪？灵是灵根，它是不死的啊，不死的。所以是它不死，它会被你附在这个灵根外层的网。我们这个好比你的第一个光子灵根，那么这个灵根外层就像蜘蛛网一样套着东西的啊，叫石网，石网八十形成的网。说是你第一生形成的一层网，第二生是在它离你更近，我们现在举八世，你外层第一层是第八世，前面是七世，往前照在外面，因为你的心一作用都是今生的识嘛，今生的识，说外面的一层一层的它照在这面。说我们的灵呢，这个被这个石所包裹着，石网包裹着，当我们今生结束以后，石网牵着我们这个灵根去到下一世的，做神识，做种子，开始下一世的灵魂啊，灵魂。那么到底怎么去的呢？实际上我们的这个心的这个是不生不灭，是明透明的无量光的，那么外层360度包裹着它的时候，所以说我们这个心识，你的去性去啊，去心相续，所以说你心相续要出离，所以说你转向的是出离的方向，出离的通道，所以就有机会出离。你心相续是贪婪，我喜欢这个高楼大厦啊，好的车，好的房子，那你贪婪，你这个心被这个牵人的，哎，你就可能去了天界，也可能来人间做富豪。这就是心识形成的业力牵引你去了哪一道投胎。说是我们修行人重视自己的心相续啊，怎么清净自己的心。所以是在其他课程中我也讲过，我们如果修本尊法之前，我们修行部法。行部法，比方说我们修这个金刚萨陀本尊法，行部我要用金刚萨陀的心咒 Om Bandha Sato Hum， 然后在心外层形成一个360度的咒轮，
把这个心护住，心护住，我这一世要解脱的时候，我的心往外透出光，所有的光收回到心中心来的时候，在往外一透的时候，你看的都是什么？嗡班达萨多吽，班达萨多吽，班达萨，到处是嗡班达萨多吽。说是你的心识不跟外层的网上的东西所连接，贪嗔痴疑慢啊，是各种各样的兴趣，你不发生连接，说是你就跟嗡班达萨多吽金刚洒头上连接了。说是在自己的中阴救赎的时候，你就会直接入本尊身啊，入本尊成就法身，法身成就就不堕落了。阿弥陀佛的原理也是这个样子。为什么让大家持名？持名那你要入心才管用，你在八层网外面念阿弥陀佛不管用。为什么？他的心光透出的时候找不到那个。为什么要念佛入心？念佛入心，这个心外层都是什么？一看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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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处都是阿弥陀佛。你死的时候，你一心光一收回，再啪一放光的时候，都是阿弥陀佛。你去哪了？极乐世界了。念佛不入心没用，说是喊破喉咙也枉然。古灵当天魂地魂回归后，人魂留在尸骨上，那一点灵光有去了呢？这个叫全息性啊，全息性，也就是三魂上都有灵光，分灵吧，分出去的啊，这叫全息性。一就是整体，整体就是一，要从这里。那么他这个问题当然是说，这个人魂留在尸骨，那一点灵光去了呢？就是神识，灵光就是刚才讲的神识，神识在中阴里面等待着什么？转世轮回啊，说是当地魄去到，因为它是可以飞的，地它就附着，地魄去了地狱，地魄去了地府受阎王审判，它必须到，哎，它附着在那个上面，啊，说是神魂就是去到阎王殿接受审判，啊，是这个道理。什么叫死？普通人的死和菩萨的死有什么区别？不活就叫死吗？这个人的死就是我们这个离开了这个躯壳啊，没有呼吸。这个大概今天的医学已经给出结论，就是我们这个一旦没有呼吸，心不跳了，心不跳了，大概是三分钟，我们的脑细胞会死亡。这个时候人就救不回来了，只要脑细胞死亡。说是维护一个心跳是很重要，没有呼吸不要紧，你让心用这个我们叫心脏仪，让它心脏跳，脑细胞是一直有氧的，有氧它这个还有机会救回来。如果没有心跳了，这个救不回来啊，大概三分到五分钟，这人是注定是死亡了啊，死亡了。那么这个当然也有假死，假死是他的脑细胞移植处于另外的东西供养供能，他不是光是心跳可以供能的，比方说神识他有这个本事向他供能，修炼者可以有这个本事啊。那这个另当别论，说正常的是心脏跳动，脑细胞死亡，这就是死了啊，没办法救啊，没办法。昏迷病人有心跳，这个有呼吸，呼吸微弱，借呼吸机，大概注意七天是一个时间段啊。那么我的师父熊川锦教授，他是外科手术师嘛，他观察在我们的两个大脑中央有一个脑桥，这个脑桥是透明的液体组成的，如果七天你还不用脑，然后它就熔断了啊，熔断了，这个就完全救不活来了，这个人救不活的啊，就注定是死亡的啊，说是这是人死啊。那么普通人的死和菩萨的死有什么区别？普通人的死是死，是六道轮回，这个菩萨的死叫涅槃，叫圆寂啊，圆寂。这个有修炼的人，他死跟食宿的人死都回去心中心，但回去心中心，然后是死还是不死？那么这个就是关键是在什么？这个神识逗留在你这个躯壳里的时间长短，
比方说我们的师祖安丘喇嘛啊，安丘喇嘛他是1.8米的一个个子，最后他化成一肘高，化成一肘高。那么这个就是他的神识，这个他的心脏不跳了，呼吸没有了，他的神识没有离开躯壳，然后通过神识的作用光化自己的肉体，使自己的躯壳变成一个小人的这么一个躯壳。这就是红光身和红化身的修炼。那么还有日本的这个空海大师，现在肉体还在啊，肉体还在，指甲还在长，头发还在长啊，证明他没有死，他就神识身在里面，但是他少了光化的这个肉身的一系列的密法修正的方法。说是这种是什么？这种就是啊，这个菩萨的死跟众生的死有点不太一样啊。那么众生是真死，在六道，菩萨死有的时候啊，他是凑着自己的神识去转世啊，转世。那么这个就是在死之前，知道自己死之前要完成很多的前世法这些一些修炼。啊，那么他直接可以转世，自己知道自己下世父母是谁。为什么他要转世？因为他有一点私货不断，他不断这个私货，因为他有大悲心，没有人身就不能度众生了啊。所以说他一转世以后，他做活菩萨，再经过修炼做活菩萨啊，来度众生啊。他这个世迹就是肉身不能用了，视线啊，这个寂灭，这个肉身丢掉啊，这叫世迹啊。因为我们的肉身很关键啊，老了、朽了、干枯了、不能用了、讲不出话了，那么你就不死，叫老而不死者啊，就是为之贼呀。你什么都不能干了，你还不死，就是贼。说菩萨这个时候一定要转换一个身再来啊，所以他是自主生死的。预知时日，自主生死，啊，跟普通人的死是完全不同的。这收了一大堆问题啊，看样今天是解答不了了。那么我们下一次专门做一次这个这一堂课的问题解答，到时候工作人员安排时间，我们再给大家解答。这是一种很好的精神，死生大事一定把它搞清楚，搞清楚了，我们接下来还有足够的时间去安排它。我们就可以死生自在，自主生死。那么至少是预知时日啊，预知时日不用哎呀妈呀躺在床上等死啊，这个给儿孙打个招呼，3天后我要死了啊，给我办后事啊，倒是笑眯眯的一挥手拜拜走了。 OK， 谢谢大家。